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6篇，情绪失控与多重人格。第一部分，变态都有什么样的特质？情绪失控呢，会产生很多问题，甚至导致不可想象的结果。《礼记·礼运》中对人的7情有所记载，就是喜怒哀惧爱恶欲，这些情绪人人都有，在正常情况下出现时会维持一个匀衡的度，不会对人生产生负面影响。但情绪失控，负面情绪难以控制，就会对身心健康造成伤害。中医学上有一种理论，说人的7种情绪如果过度的膨胀，激动过度就会引起肝火旺盛，气血不调，继而产生疾病。同理，也会对人心理造成严重的损伤。7宗罪中提到的恶行，其实就是罪恶的根源。13世纪道明会神父多马斯·阿奎那列出了7种重大的恶行表现，这是情绪失控后会导致的最严重的情形。这7种罪行分别是傲慢、嫉妒、暴怒、懒惰、贪婪、贪食和色欲。情绪在可控的范围内，则人的行为会按照正常的方式进行。如果超出了预期，控制不了负面情绪，就会恶化到一个意想不到的地步，进一步呢，就会产生恶念，导致恶果。情绪失控的极端表现跟别人不一样，甚至呢与社会格格不入。在正常人来看就是变态，他们思维怪异偏激，行为容易被负面情绪左右，做出一些伤人伤己的举动。那么变态都有什么样的特质呢？应该怎么看待这类极端的心理问题呢？世界上有好人就有坏人，世界上一切问题都需要用辩证的思维看待，情绪的两面性就决定着变态也有两面性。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可恶之人也有一定的可怜之处，这可能源于各种方面，当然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原生家庭产生的童年阴影。很多网友不同意将黑锅全部甩给原生家庭，自己也需要负一定的责任。那么我们在这一点上也用辩证思维来判断，造成犯罪或恶行的原因分为内因和外因。内因呢是自己本身，外因则是原生家庭社会环境。内因是根本原因，外因是重要条件。一个人作恶是内因和外因共同作用的结果。那现在呢，就让我们近距离观察一下所谓的变态。首先，变态的内心世界拥有强大的恶念，思维模式受限，凡事愿意相信坏的一面，情绪波动很大，并且呢难以控制，在情绪的低谷不思改变，而是放任，没有一个清晰的目标，认为全世界都抛弃了他。这类人呢，大多没有安全感，敏感脆弱，外表却强硬，试图用坚硬的外壳保护自己脆弱的心灵。这就是为什么在面对土匪和罪犯时，警方要先稳住嫌疑人的情绪，并且第一时间联系谈判专家。这些谈判专家专门研究犯罪心理，可以通过说服和感化来缓解嫌疑人的情绪，从而找机会攻破他们的心理防线，减少不必要的伤亡。这些人认为周围的人有恶意，同时也做出提防的姿势。因为敏感，他们的情绪很容易失控，会产生记恨、暴怒等极端的心理，稍有不慎就会将怒火引向他人。这呢，也跟他们本身的性格和脾气秉性有关。越是内向多疑的人，也就越容易走极端。他们会通过暴力解决问题，在那一瞬间，他们的整个意志都是疯狂的。其实呢，他们这样处理负面情绪是有一个思维和行为惯性的。在第一次出现负面情绪时，他们会向周围的人学习如何处理，
时间久了就会成为习惯。这也就是为什么说家暴男的一家一般都有家暴历史，都是小孩子在有样学样，看父亲心烦易怒时学着借酒消愁，学着用暴力发泄压力。由此看来呢，有一个好榜样在身边是有多么的重要。其次呢，原生家庭关系混乱，暴力、抛弃、羞辱、犯罪，周围的一切都是呈黑色的，童年生活坎坷曲折，受尽苦难。原生家庭能够潜移默化地影响一个人的性格和脾气。在孩子面前，父母就像一面旗帜，高高在上，精神抖擞地挺立着。孩子会自然而然地学习，模仿他们处事的态度和方法。在一个家庭中，父母都表现出爱和温暖，给予孩子鼓励和支持，给孩子独立和树立信心的机会，那么孩子也会朝着好的方向奔跑。但长大后变成变态的那部分人，原生家庭也大多不堪。比如父亲坐牢，母亲跑了，孩子最后走上了犯罪之路，这样的例子比比皆是。父亲暴力，母亲弱势，会滋生孩子仇视的心理，他们会自卑，缺乏安全感，甚至在遇到坎坷时也会用暴力解决，最后成为跟他父亲一样的人。心理学家认为，原生家庭对孩子的影响可以说是一辈子的，终其一生也难以挣脱。在儿童时期，如果给孩子灌输暴力、怒火、打击、压制，那么孩子也会回以记恨、粗暴、自卑、嫉妒。犯罪心理学学者在研究犯罪的弱点时，他们会从童年时期遭受的痛苦中寻找突破口。可见呢，童年时期回忆的美好与否，直接影响一个人的未来的生活是否幸福。最后呢，先天不足，后天缺少榜样，与黑色生命力无缘，对坏情绪放任自流，将自己的困苦施加在无辜的人身上。他们敏感多疑，孤僻怪异，喜怒无常，对世界充满敌意。在本文的第一篇中提到过黑色生命力，案例中的雷恩就是一个拥有黑色生命力的男孩。他的原生家庭很不堪，但他最后靠着强大的生命力与原生家庭抗争，从那一场没有硝烟的自我斗争中摆脱掉了原生家庭带给他的伤害和打击。这就是典型的内因战胜外因，突破自我，成就未来的积极案例。内因呢，是决定事物发展的根本原因。那么相较于原生家庭这个外因，自身性格和能力才是决定未来发展的本质。我命由我不由天，不受外界环境因素的侵扰，不断地塑造人格，与原生家庭中的恶念剥离，这才是正确的人生道路。而变态心理则是与之相反的一种产物，他们自怨自艾，将一切推给原生家庭，推给残酷的现实环境。殊不知，同样的环境里会出现两个性格迥异的人。简而言之呢，变态的特质就是放任情绪失控，走上负面情绪的一种极端。分析了这种特质，可以警示我们要用正确的方式处理坏情绪，而不是让坏情绪掌控我们的人生。希望大家呢引以为戒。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6篇，情绪失控与多重人格。第2部分，反社会人格障碍，除了我都该死。留学生张颖颖失踪案终于有了定论，罪犯克里斯滕森与他在同一所学校当助教，是众人眼中的高材生。但就是这样一个可以被社会誉为成功人士的人，绑架并杀害了一个花季少女。从案发到被审问，克里斯滕森都表现得很冷漠，毫无悔过之心。那到底是什么原因促使克里斯滕森走上犯罪的道路呢？
据媒体了解，克里斯滕森与妻子的关系并不和谐，身边也没有要好的朋友，社会共情能力很差。他可以说是一个内心阴暗的人，没有怜悯之情，对现实不满，有反社会型人格障碍，犯案手段残忍。反社会型人格障碍还有一种通俗易懂的称呼，叫做无情型人格障碍。简单来说呢，就是这个人对感情看得很淡，几乎没有人跟他谈感情，因为他全然不知情为何物。这就是所谓的社会共情能力薄弱，但这里所说的薄形同虚设。共情能力呢，也就是感情理解力，是指可以站在他人的角度去考虑问题，从而使自己理解和感触到他人的情感。而患有反社会型人格障碍的人，他们几乎不存在共情能力，情感意识淡薄，不会被感动，也不会做出任何感动他人的事儿。他们活在自己的世界里，自负又自傲，自我感觉世界上除了他们自己，其他人都没有存在的价值。克里斯滕森的共情能力就很差，与亲人感情一般，身边无朋友，不与他人沟通。他不敬畏生命，绑架和伤害一个弱女孩，事后还有意无意间炫耀他的作案手法，毫无悔过之心。英国著名心理学家科恩在《恶的科学》中提到，人类的残忍行为与共情能力的缺失有很大关系。他认为患有反社会型人格障碍的人都缺失共情能力，这些人之所以会做出残忍的行为，就是因为没有情感意识。科恩说，情感是珍贵的能源，共情具有很重要的影响力，可以帮助人们解决许多矛盾，比如工作和家庭中出现的各种矛盾和摩擦。人与人之间产生的矛盾和纠纷都可以利用共情能力去缓解和解决。如果人人都会换位思考，都会用情感意识去理解和包容他人，那么我们的生活就会越来越美好。除了共情能力差，反社会型人格障碍者也存在童年阴影，这来自原生家庭对他们的伤害。克里斯滕森的童年缺乏关爱，他是在一个没有爱的环境下长大的，母亲酗酒，父亲漠视，给他的心灵造成了不可磨灭的伤害。他在青春期妄图自杀，从4米高的架子上跳下，冲出马路撞车，可以说身心都受到了伤害。这是他对亲人、对社会都产生了负面的情绪，并且任由负面情绪左右自己的行为。最后呢，导致他有了伤害他人的心态，并且成功的实施。那么，所有的罪犯都具有反社会人格障碍吗？答案是否定的。一般罪犯会有悔过之心，会后悔自己所做的残忍行为，潜逃在外会感到恐惧和焦虑，这时呢，会去警局自首。如果有家人，还会担心家人的安危。但反社会人格障碍者不会对自己的恶劣行为感到羞耻，他们具有强烈的攻击性，缺乏共情能力，没有道德底线，丧失了良知。面对一般罪犯，警察还可以通过情感来感化他，用亲情唤醒他们的良知。但是具有反社会人格障碍的罪犯，他们内心冰冷，没有感情，妄图用感情去感化他们，绝无可能。此外，他们还善于伪装，潜藏在人群里不被发现。当负能量积攒到一定程度，超出最高负荷，暴力情绪就会抵达临界点，从而宣泄而出，一发不可收拾，给他人带来伤害，对社会造成恐慌。近年来，有一种垃圾人定律在网络上很流行。所谓垃圾人，从字面上解释，就是身上满载着垃圾，超负荷了就需要找个地方倒掉。这个时候刚好遇到一个人，他就把垃圾全部倒在那个人的身上了。垃圾代表负面情绪，垃圾人生活在我们周围，他们经常沮丧、暴躁、嫉妒、仇恨，负面情绪爆棚时，遇到人就爆炸了，将一切暴力和憎恨都丢到他人的身上。
有一对情侣出去吃宵夜，邻桌的醉汉朝女孩吹口哨，言语不堪入耳。女孩不忿，让男友去理论，男友想要远离醉汉，但女孩气急，自己去找醉汉理论。没想到几个醉汉将女孩和她男友打了一顿，男孩还被捅了好几刀，悲剧就这样发生了。如果女孩听了男孩的话，立即远离，那么也不必承受如此恶果。这个案例告诉我们要远离垃圾人，因为他们会做出非常不理智和残忍的事情。垃圾人与反社会人格存在相似之处，他们的情绪自控力很差，被负面情绪左右，肆意挥霍暴怒和仇恨，会在意想不到的情况下做出残忍行为。患有反社会人格障碍的人漠视生命，一切都可以成为他们宣泄愤怒的对象，除了他自己，其他人都该死。在遇到反社会人格的人时，不要妄图用感情去感化，也不要同情他们的童年经历，要相信自己的个人感觉，存在危险的可能，即要远离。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6篇，情绪失控与多重人格，第3部分，坏情绪会传染，踢猫效应。心理学上有一个理论叫做兴奋迁移理论，简单来讲呢，就是坏情绪具有传染性。一个人的坏情绪可以通过言语、神态、表情传递给另一个人，另一个人如果处理不好突如其来的坏情绪，那么又会传递给下一个人。打个比方，菜贩收到假币后很生气，将怒气传递给了妻子。妻子憋了一肚子气，回到家后给孩子辅导作业，孩子磨蹭不写，甚至故意撕坏作业本。妻子气急，将白天在菜市场压下去的怒气又勾了上来，最终把怒气发泄到了孩子身上。这个兴奋迁移理论与一个很有趣的心理学效应相似，那就是踢猫效应。所谓踢猫效应，就是一种坏情绪发泄链条，而链条是呈阶梯分布的，负面情绪和负能量从高阶发泄到低阶，一级一级很有序，而最低级的那一层就是坏情绪的终结者，只能靠自己来消耗。人类具有动物的本能，能趋利避害，会下意识地将情绪发泄给比自己弱小的人。每个人都会有负面情绪，比如嫉妒、生气、暴怒、自卑。这些情绪在平时会维持在一个平衡的状态，一点一点被装在心里，不会越雷池一步。但当坏情绪积攒过多，在某一瞬间填满，那么就需要发泄出去。一般来说呢，坏情绪发泄的对象是比自己弱或等级低的人，或者是自己的亲人。在竞争压力巨大的社会环境中，大多数人都能做到在单位高度抗压，吸收来自上级、同事或客户的坏情绪。他们隐藏得很好，不发泄能绷住心态。可回到家后，他们的情绪就会在某个点被引燃，从而将怒气一股脑地咆哮给亲人。这样怒气是转移了，但它是从单位带回来的，是积攒了一天的坏情绪，而全部发泄到亲人身上，也就是将外面的怒气转移到了家里，这显然是很不明智。坏情绪的失控，不受控制的转移，最后还是会伤害到自己。在坏情绪传染的一圈里，这是一个轮回，没有人能够得到幸福，大家都受到了伤害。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踢猫效应的原版故事，大家可以具体分析一下故事中的每一个人是否都受到了坏情绪的影响和伤害。一位父亲在公司被上司批评，回到家后
把家里乱窜的孩子骂了一顿，孩子憋气，转头狠狠地踢了一脚身边的猫，猫受到了刺激大叫，跳到父亲身上挠了他的脸。这个故事就像是一个圈，圈子里的人互相影响，负面情绪会从父亲转移到儿子身上，又从儿子身上转移到猫身上，最后猫把父亲的脸抓破了，负面情绪的起点变成了终点，并且最终被坏情绪伤到。如果坏情绪会转移，会随着人的传播而转移到另一个人身上，那么正面的情绪是否也具备这一点呢？事实证明，兴奋迁移理论不仅适用于负面情绪，正面情绪也可以传递，会促进和激励人们努力奋进，砥砺前行。快到年底了，公司的目标业绩还差很多，经理被财务报表打击得双眼发呆。此时又收到了总公司的降薪通知，他压力很大，也很生气，但他没有将负面情绪传递给公司的中层干部，反而从另一个方面肯定了他们的工作，并鼓励他们多思多想来提高业绩。被经理表扬的中层干部很受鼓舞，斗志昂扬，立志在接下来的2个月里提高销售额，主动加班谈合作，促成交易。同事们感受到了领导干部积极向上和乐观的态度，工作起来心情也舒畅，对下一级员工都和颜悦色，正面鼓劲儿。底层员工回到家里，对亲人更是洗手做羹汤，耐心辅导孩子作业。公司中每一个级别的员工都充满激情，团结一致，要提升业绩。到了年底，财务报表的数字果然好看了很多，每个员工都得到了一份不薄的红包。兴奋迁移理论告诉我们，情绪可以通过人的媒介传播，好和坏只在一念之间。情绪失控的一瞬间如何处理，最考验一个人的情绪管理水平。我们都知道，负面情绪达到一定程度就会产生不良的结果，瞬间的冲动和暴怒有可能伤人，最后伤己。纵观社会上发生的杀人事件，大多数是一个人处于暴怒状态下发生的行为。无论是因爱杀人还是因怒杀人，都是因为没有从根源上处理自己的坏情绪。嫉妒、暴怒、仇恨，这些阴暗的字眼读起来都有些残酷，那么我们就应该避免被坏情绪左右，拒绝发生踢猫效应这类事情。人在做出暴虐行为前，负面情绪一直交织在脑海里，最后脑袋一热，手脚就不受理智的控制了。负面情绪就像是一颗定时炸弹，是很可怕的存在，一旦被最后一根稻草压倒，所有的愤怒和暴躁都倾泻而出，那么就有可能引爆良知和底线，冲破人性的束缚，做出伤害他人的行为。可见呢，情绪管理具有重要的作用，它可以预防犯罪。生而为人，我们务必善良，修身、修德、修心，帮助他人。当负面情绪来临时，我们要用适当的方法疏解它，引导它，消耗它，将它转移到好的方面。情绪修养是一生的话题。提到坏情绪，首先要三思而后行，需要时刻地提醒自己保持冷静，远离暴怒。其次呢，是学会转移视线，将注意力转移到其他地方，不让坏情绪占满大脑。等冷静下来再去分析事情，这样或许会柳暗花明。最后呢，要常修心，保持一颗佛系心，对万事万物都要顺其自然，该发生的注定要发生，不该发生的强求也没用。愿你我再次遇到坏情绪时，可以顺利地将它转化，不要让一瞬间的愤怒或暴力情绪控制我们的心神，永远保持一颗平淡善良的心。大家好，我是木冉冉，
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6篇，情绪失控与多重人格。第4部分，你的身体里住着几个人？军团是一部烧脑美剧，主人公有严重的人格障碍，可以分裂成1000多个人格，每一个人格都具有一项独特的技能，这操作真令人瞠目结舌。人格分裂呢，也叫做多重人格障碍，是一个人具有2个以上的人格，他们彼此并不知道对方的存在，在极大的压力下才会显露出来。通俗的来解释呢，就是一个人的身体里住着多个人，这些人共用一个身体，拥有不同个性的人格特征。接下来呢，我们通过一个形象的案例来认识一下人格分裂症，分析引起这种病因的原因在哪里，以及如何应对。热播剧《3个女人一个因》中，女主角就患有多重人格障碍。女主角努力学习，严格自律，大学毕业后开了一家律师事务所，是一个励志女神。她的主人格是一位知名律师。她生活幸福，有一个优秀的男友，一切看似完美，充满幸福。而在她压力过大，管控不了自己的情绪时，其他人格就出现了。女主角暴怒后发泄情绪时，次人格就会出现，这是她在童年时期喜爱的动漫人物形象，暴力、激情四射，也充满活力，我行我素，可以随心所欲的生活。当女主角遇到困扰和被挫折打击时，她就会变得情绪低落，自卑感作祟，从而出现第3人格。第3人格的表现则像宅女，背负着沉重的负能量，遇到事情总是逃避，不敢面对，对自己只有否定。由此可见呢，这部剧的女主角正承受着心理上的巨大压力，不能做好情绪管理，任由情绪经历着巨大的波动，从而导致人格分裂。多重人格分裂症患者的主人格是不同于次人格或其他人格的，他们具有相反的性格特征，甚至互相排斥。比如主人格是温柔善良的，那么次人格可能就是暴怒残忍的。有人认为次人格的出现是为了弥补主人格性格中的缺陷，有些次人格是为了保护主人格而存在的。换句话说呢，就是主人格处于弱势时，会幻想有人来保护自己，长时间处于逆境或高压状态，会衍生出第2人格。如果没有人来救他，那么他自己就会分裂出一个人来自救。人格代表的是人的精神力量，是一种稳定的状态，具有独特的特征。在现实生活中，人们需要树立健康的人格，具有传递正能量的人格魅力。当然，人格的塑造受很多因素的影响，除去先天性格因素，绝大部分受社会环境因素的影响。一些心理学家认为，儿童的人格塑造是否顺利，心理健康与否会影响成年后的生活，甚至会给一生造成伤害。他们认为多重人格障碍是由于儿童时期遭受到了虐待或者伤害，这些行为足以形成童年阴影，成为永远无法改变的恐怖事实。患有多重人格分裂症的人，或许在心智不成熟的童年时期被最亲的人伤害过，或施暴打骂，或抛弃羞辱。他们会恐惧、焦虑，出现了负面情绪，然后他们反问自己犯了什么错要被虐待，会本能地去找至亲去依靠，但那显然行不通。最后他们的情绪会低落到谷底，但并不会触底反弹，反而会滋生出另一种人格。人在遇到危险、遭受伤害时，会本能地想要逃走。如果逃不走，意识层面会极度的活跃，内心会分离出另一个自己。也可以说，他们创造了另一个自己。这个人更坚强，更有力量，可以是超级英雄，也可以是大反派。但无所谓，
重要的是这个人可以保护自己，逃离施暴现场，远离伤害。第二人格就这样被创造出来了。现在我们不妨将剧情推向主人公的童年。父亲在主人公未出生时突然离开，母亲因为怀有身孕告别了舞蹈生涯，生下他后患了产后抑郁症。成长过程中，母亲对他非常严苛，给他留下了很不愉快的童年阴影。他甚至对母亲产生了恐惧心理，他怕黑，怕蟑螂，很难掌控自己的情绪，任由情绪在暴怒和极度伤心中度过，不能做出改善。而他的第二人格便在童年时期就有了雏形，那是他10岁的时候最喜欢的动漫人物，是一个性格豪爽但行为夸张、做事不顾后果的暴力女。我猜想一定是主人公在遭受打击时幻想这个动漫人物来拯救他，结果呢，他自己创造了一个动漫暴力女的自救。其实啊，情绪问题可以引发许多心理问题。一个人长期被负面情绪侵扰，又难以自控，那么就难免被情绪所控，给心理造成压力，逐渐转化为心理问题，形成心魔。而情绪呢，又是最难控制的。人有7情6欲，在现实社会的影响下，这些简单的情绪被夸大、负面化，不能转化为动力或者正面向上的力量，那么势必就会侵蚀心理健康。情绪出现问题，心理不健康，导致人格出现缺陷，那么就有可能变成人格障碍。仔细想想，从出生到年老，想要一直保持身心的健康状态，需要花费多少精力？所以呢，想要保持心理健康，想要幸福的人生，就需要充分地认识自己，了解人格中的缺陷和问题，及时修补和填补，锻炼独立坚强的人格，面对生活的坎坷和磨难，都有勇气和力量去对抗，而不是逃避，幻想第二人格来帮助。你呢，要坚信一点，人生充满了无限的可能，未来一定掌握在自己的手中，把握住，机遇和奇迹就在不远的地方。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7篇怪癖，第一部分恋物癖。许多人都有恋物情节，有人喜欢收集各个国家的硬币、五彩缤纷的糖纸、各种啤酒的瓶盖，有人喜欢购买价格高昂的翡翠、令人心醉的珠宝、名家的书画，也有人喜欢收集各种装粗粮的瓶瓶罐罐、明星穿过的袜子或是产地不同的茶叶。以上这些恋物情节都是正常的，符合人们对于喜欢的界定。但有些恋物情节发展到严重甚至是病态的时候，就会成为恋物癖。恋物癖患者对于物的痴迷程度已经达到登峰造极的境界，而这些物当中，比较常见的就是女士的内衣、丝袜、头发和鞋子。在某小区发生这样一件怪事，小区业主晾晒在走廊的床单频频丢失。起先，业主认为床单是被大风刮走了，但丢床单的业主越来越多，更有一对新婚夫妇价值万元的床单丢失。业主见事态严重，于是报了警。警察在经过一番调查后，抓到了偷床单的男人。这个是个不显山不漏水的中年男子，平时跟其他业主的交流不多，看起来很无害的样子，但他家中竟然有一大摞的床单，都被他整整齐齐地摆放在卧室里。据了解呢，该男子在离异后一直独居，性格越来越孤僻，而偷床单可以让他感到很刺激，满足兴奋感。他也表明自己有严重的床单情节。案情了解了，经过心理医生的对证分析，该男子偷窃床单的行为属于典型的恋物癖。
恋物癖是一种心理疾病，只要在发现自己有类似怪癖的行为时及时治疗，还是可以治愈的。但如果任其发展，最后势必会伤人伤己。有数据显示，男性患恋物癖的比例比女性大。恋物癖患者可以通过某种物体达到性唤起或者高潮，而患者迷恋的对象也可以是人的某些部位，比如头发、脚趾、手指甲、体毛、胸部等。比如宋元以来的缠足，19世纪西方的束腰，以及现代的大眼睛、高鼻梁、锥子脸这种整形脸等。如果将患者从恋物到恋物癖的过程更形象地表达出来，那么就像是玩火。起先，患者只是试探性地点燃一根火柴，并且告诉自己只是试一试。在火焰燃起时觉得异常兴奋，紧接着就跃跃欲试，一次又一次地满足心灵上的刺激，挑战极限。那之后又会发生什么呢？从1次、2次到几乎每天，再往后就会站在危险的边缘，然后毅然决然地一头扎进熊熊大火里。微博上有网友发帖子，说自己有恋物癖，特别喜欢卫生巾。上大学时，他会买女性的内裤和卫生巾。最开始只是偶尔穿着女性内裤，他最钟爱蕾丝样式的，垫着卫生巾，渐渐的每天就这样出门。对于卫生巾，他或许比女生还了解的全面，国内的品牌几乎都用过了。住在寝室里时，他还担心女性内裤和卫生巾会被室友发现，每次洗澡的时候都背着室友拿女性内裤和卫生巾，洗完澡要垫着。不仅如此，他还会像女生一样，在不同时间选择更换不同长度的卫生巾。这种做法真可谓是无语问苍天。女生本身觉得每个月的生理期很难熬，会疼痛、怕冷，而这个男生竟然会有如此特殊的癖好，当真佩服。好在他的这种行为没有影响到他人，没有像有些恋物癖患者去偷女性的内裤，但长此以往，他的身心会出现严重的创伤，应该及早治疗。其实异装癖也是恋物癖的一种，穿异性的衣服比女生还精致的妆容，同样可以满足患者的内心。一般来说，恋物癖和性是联系在一起的。正如美剧《绝望的主妇》中 Bree 的丈夫 Rex 偷情出轨，剧中一个镜头就是妖艳的女人穿着高跟鞋从他的身上走过去，以达到他的性唤起，这也是一种怪癖。那么恋物癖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精神分析学鼻祖弗洛伊德曾经提出过有关恋物癖的学说。他认为男性患恋物癖与童年时期的阉割焦虑有关。所谓阉割焦虑呢，就是男孩在童年时期的某个阶段会产生一种害怕被阉割的焦虑，这与恋母情节也有关联。他认为男孩会产生对性的期待，但会压抑住自己对母亲的任何幻想，因为这是不被允许的。大多数男人患有恋物癖是由于性格内向、敏感、自卑，在婚姻中处于压抑的一方，家庭地位不高，在社会上也不被尊重，是一个不成功的角色。久而久之呢，这种压抑会变质，通过另一种极端方式释放出来，从一开始的迷恋到最后形成恋物癖，一发不可收拾。那么我们怎么去治疗恋物癖患者呢？虽然恋物癖也算是一种病症，但大多数恋物癖患者不会伤害到他人。我们对恋物癖患者不要有歧视，不能戴有色眼镜，要认真对待。首先呢，家庭成员要多给患者支持和鼓励，多给患者自信心和正能量，帮助患者从恋物的怪癖中走出来。其次呢，就是直接疗法，用刺激性的方式治疗恋物癖。比如恋物癖患者在偷窃女性内衣后进行幻想时，用电击法
打断他的性幻想，或者在内衣上抹痒痒粉，让患者接触内衣时奇痒无比，打断患者的病态行为。这种方法呢，类似于母亲给孩子戒奶，一般会在乳头上抹酱油或者稀释过的芥末。孩子一接触乳头觉得不好吃，自然而然就不会再去想母乳了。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7篇怪癖，第2部分恋母情节。韩国电影《黑洞》讲述了一个由恋母情节引发的悲剧。在恋母情节的表象背后，还有一个控制欲和占有欲都很强的母亲。心理学大师弗洛伊德曾经指出，恋母情节人人都有，特别是在儿童时期。男孩可能产生阉割焦虑，并随着阉割焦虑的出现，恋母情节就会被压制，逐渐消失。心理学新派对弗洛伊德的理论产生怀疑，认为社会上出现这种情节的人少之又少，不像他们所说的那样严重。但《黑洞》这部电影又引起我们对儿童教育的反思。现在呢，让我们一起回顾一下电影中的情节。黑洞中的男主自幼丧父，由母亲抚养长大，对母亲的依恋程度很深。30年来，母亲负责他的一日三餐、穿衣打扮，甚至洗澡都由母亲帮忙完成。男主早上赖床都是由母亲叫醒，两人的关系很亲密。这看似和谐的生活被年轻美妙的儿媳打断，母亲难以忍受家庭生活出现第3个人，感觉儿子是被儿媳抢走了一般。母亲的控制意识很强，并且产生强烈的嫉妒心和占有欲，最后导致情绪失控，陷入情绪黑洞中，造成悲剧的发生。恋母情节呢，其实是从婴儿开始的。身体的本能让婴儿对母亲产生依赖和信任，会崇拜母亲，跟着母亲的脚步成长。所以儿童时期孩子的心理发展还需要母亲引导，这时候要关注孩子的心理健康问题，因为一旦引导不好或者过度干预，则会使儿童的心理朝着负面方向发展。正如影片当中的母亲，她就是在教育孩子的过程中犯了3个重大的错误，以致走入教育的误区，把爱孩子演变成了误孩子。首先，单亲家庭中爱的错放及过度保护和掌控误了孩子。剧情中，这位母亲在青春年华时丧偶，独自一人抚养孩子，30年来一直将爱和希望倾注于孩子身上，没有树立正确的亲子观念。单亲家庭很容易产生这种现象，父母中的一方会将所有的关注点都放在孩子身上，从而忽视自己的心理健康问题。但过度依赖和过度保护会产生畸形的爱。一个心理健康出现问题、情绪出现漏洞的父亲或母亲，势必会对孩子造成伤害，影响孩子人格的塑造和心智的成长。正确的做法是先爱自己，再爱孩子。一个健康积极向上的母亲才会传递给孩子更多的爱。孩子呢，其实是一面镜子，反射出的是母亲的本质。单亲家庭中的家长首先要充实自己的心灵，关注自己的心理健康，不过度将所有的爱传输给孩子，因为那些过分的爱有时是沉重的压力。其次呢，对儿童性教育的缺失和回避会给孩子造成误导和压力。黑洞中的男主自幼跟母亲在一起生活，长大后也没有察觉到与母亲过分依赖和亲密是一种错误的亲子行为，他的恋母情节完全源于母亲。可以说是母亲的刻意引导和过度的爱加深了男主的恋母情节。在教育过程中，这位母亲倾注全部心血去培养孩子，却没有在适当的时期对孩子进行必要的性教育，刻意回避性教育，或者认为性教育难以启齿，
或希望孩子无师自通。中国古代的性教育是在成亲当天，母亲还需要派一名老嬷嬷去跟心腹细说婚姻之道。作为母亲，她认为性教育很难为情，说不出口，不上花轿是不需要讲明的。作为家长呢，要正确地认识性教育的重要性，运用适当的方式方法，适时地对孩子进行指导和教育。最后，过度干预孩子的成长，侵占了孩子的精神和生活空间。孩子与外界接触较少，也会加深恋母情结。想要根治，就需要把握适当的度，给孩子发展个人的空间。对孩子成长的每一个阶段，家长都不要过度紧张，过分的干涉。在孩子小的时候，家长可以亲密一些，但到了一定的年龄，就要有距离意识。类似于洗澡、穿衣等问题，也需要做到男女有别。电影中的男主与母亲之间的距离过度亲密，母亲也占用了男主太多的时间，以致当男主和妻子亲密时，母亲会不适应，甚至产生嫉妒心理。这时候呢，就需要改变这种亲子关系，放手让孩子独自面对生活，多与外界交流，培养独立的品格。母亲也需要认清现实，将精力留给自己，学会正确爱孩子。心理学研究者认为，恋母情结的成因在于母亲对孩子教育的失败。一种错误的引导和教育会影响孩子对两性关系的正确判断，这是一条无法逾越的鸿沟，要妥善处理，避免孩子朝着负面方向发展。恋母情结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名字，叫做俄狄浦斯情结。这源于希腊传说，俄狄浦斯有严重的恋母情结，他意外地杀死了自己的父亲，并娶了母亲。传说归传说，毕竟弗洛伊德提出的恋母情结理论没有事实依据。我们所接触的有严重恋母情结的人还在少数，拥有恋母情结的人也并没有想象的那样可怕。只要方法得当，强大自己的内心，树立自信，增强独立性，那么这点小瑕疵就会得到修正。我们将母亲作为人生导师，歌颂她，爱护她，尊重她。适当的恋母情结也可以推动自己进步。一个充满阳光和希望，满身都是正能量的母亲，会引导和带动孩子健康成长。换句话说呢，一位成功的母亲应该给孩子起到榜样的作用，用爱和温情去培养孩子的耐心和宽容，用陪伴和鼓励培养孩子的勇气和自信，用希望和梦想培养孩子的毅力和决心，让他们更有勇气去面对人生中的坎坷道路。因此，转化的力量很值得推崇，将对母亲的依赖和眷恋转化为直接动力，在陪伴中自我提升，快乐成长。恋母情结呢，是一把双刃剑，母亲则是这把双刃剑的重要执行者，她有义务和责任正确引导孩子，给孩子提供一个良好的成长环境和正确的亲子关系。向前走一步，可能是柳暗花明，也可能是万丈深渊，但相信母亲的力量是伟大的，可以强大到包容孩子的一切，这就是母爱的光辉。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7篇，怪癖。第3部分，当妈宝女嫁给妈宝男。相信大家都遇到过这样的人，他们无论遇到任何事都要问过妈妈才能做决定，从小到大以妈妈的意见为圣旨，口头禅就是我妈说了。这种人的表现，简单来说，就是在工作中和生活中毫无主见，离开妈妈买一件新衣服都不行，独立办事效果差到了极点，偏偏还不能说也不能骂，要不分分钟哭给你看。小慧就是这类人群中的典型代表，深谙其中的精髓，
将妈宝女掩饰得很到位。从小到大事无巨细，小慧的一切事情都要妈妈来做决定，包括买什么颜色的衣服，穿什么款式的鞋，上大学读什么专业，跟什么样的人交朋友。毕业后，小慧一时找不到好工作，她就在妈妈的指导下去读研。读完研究生后，她又在妈妈的指导下相亲，认识男孩子，然后结婚。有同学问小慧，她的男朋友怎么样？小慧会这样回上一句：我妈很喜欢，我妈说了他挺好的，跟我很般配。这位妈妈对小慧可谓是生养一条龙，一直到包办婚姻。这段婚姻的确很般配，因为对方也是妈宝男。当妈宝女嫁给妈宝男，双方的心灵再也不能平静。小慧的每一天都好像被林黛玉附体，眼泪就没停过。小慧十指不沾阳春水，她丈夫两耳不闻家内事，两个人更像是去幼儿园的小朋友，离开妈妈以后什么事儿都不能做。夸张地说，就是生活不能自理，一地鸡毛不算，还互相指责，遇到难题就推诿，毫无责任心。比如两个人都不会做饭，一日三餐靠叫外卖解决，衣服脏了都是各回各家去洗，回家就像住酒店，毫无温馨可言。而真正的灾难要从小慧生完孩子开始。丈夫作为妈宝男，万事不关心，只顾自己玩游戏。婆婆嫌弃小慧什么都不会做，没有将她儿子照顾好。小慧呢，就整天以泪洗面，天天向妈妈诉苦，两个家庭的矛盾也渐渐激化。在心理学中呢，强调心理健康教育要从儿童抓起。童年时期的生活环境和社会环境会对孩子的心智发展产生重要的作用，而在众多教育中，家庭教育格外重要。作为孩子最亲近的父母，则更起着不可替代的作用。孩子在身体弱小、智力需要开发时，对父母的依赖程度很大，并且将父母作为榜样。一旦父母过度宠爱，让孩子没有独立的人格，过度干预阻止孩子发展，会使孩子缺少主见，没有独立思考和做事的能力。这样呢，对孩子未来的发展很不利。在小慧的童年时期，妈妈几乎没有让她独立做过任何事，所有事情都由自己决定，以致呢，小慧养成了一种习惯，就是不作为。她成为妈妈的附属品，没有主见，对生活没有期待感。对孩子正确的教育呢，应该是培养孩子自身的能力、独立的人格，学会应对生活中的问题，面对现实中的坎坷。而过分的保护呢，只会让孩子的心智停滞不前，不懂得生活的坎坷和磨难，在将来遇到难题时，也只会习惯性的找妈妈，成为名副其实的妈宝女或者妈宝男。每一个妈宝女或妈宝男的背后，都有一位控制欲很强的亲人，他们作为孩子最亲近、最信赖的人，把控着孩子的成长，将自己的想法和意愿强加到孩子身上，帮助孩子做一切事情，然后呢，美其名曰为孩子好。其实啊，这都是家长的一厢情愿，会耽误孩子的成长和独立。德国一位心理治疗大师认为，想要一个幸福和美的家庭，家庭成员里就不能有控制欲很强的人。培养孩子的独立性，让孩子自己决定未来的路，是对生命的尊重，对孩子今后的成长以及发展有积极的意义。原生家庭对一个人健康成长的影响很深远。如果在童年时期没有打好基础，没有塑造成独立的人格，那么在今后的成长过程中也会产生缺陷，影响正常的生活和工作。妈宝女或妈宝男就是典型的例子。一旦形成习惯，成为天性，那么改变起来就会很困难，需要花费大量的精力去改善现有的不良状态。那么现实生活中的妈宝男和妈宝女应该怎么摆脱这个称号呢？首先要转变心态，
摆脱对原生家庭的过度依赖，在成长中培养独立自主的人格，增强决策力，有能力面对和解决生活中的问题。和妈妈和解，交流自己的现状，但拒绝抱怨，否则呢，会将情绪和矛盾激化。要找出问题并去解决。有事呢，可以跟妈妈商量，但不能一味地依靠妈妈。要培养自己独立思考和做事的能力，增强独立性。要告诉自己，这山高水长的尘世要靠自己才走得远，未来要掌握在自己手里，要在培养自己独立做事的过程中学习和总结经验。这是一个艰难的过程，要坚持下来，坚信自己可以做到。其次呢，是投入各自的角色，培养责任心，学会沟通，和谐地处理生活中的杂事。婚姻家庭需要经营，经营需要有耐心和毅力，更重要的是要培养各自的责任心。妈宝女开始进入妻子的角色，要温柔、体贴、善良。同样，妈宝男也需要投入丈夫的角色，勇敢、坚强、有担当，对家庭负责。夫妻双方在生活中要多交流，分享彼此的快乐，一起学习如何养育一个小宝宝，并给他温馨快乐的家。最后呢，经营婚姻要方法得当，不过分干预，让二人世界过得更美好。经营婚姻是一个过程，改变对妈妈的依赖也需要一个过程。夫妻双方要懂得分享和理解，转变角色，学会换位思考。家庭是两个人的，需要共同经营，不要急，要找方法。我们都说养孩子是见证一个生命的成长，是意义深远的一件事。文化需要一代一代传承下去。一代人的一生其实很短暂，能够流传下来的就是赋予下一代的精神财富和心理健康，这可以支撑一代人的快乐成长。教育传承，这是一代人的使命，是遇见生命的闪光点。父母给予孩子生命和爱，同样也要学会放手，因为未来是属于孩子的。父母唯一能做的就是昂首阔步地向前走，让孩子自立自信地走向下一个关口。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7篇怪癖，第4部分被迫害妄想症。我总觉得有人想害我，走路时身后会传来脚步声，回到家门口拿出钥匙准备开门，都会做心理斗争，害怕有人从楼梯间跳出来挟持我。最近我觉得家里也不安全了，好像房间里有监控和窃听器，我害怕极了，晚上都不敢睡觉。我丈夫想要害我，因为他突然给我买了30万元的保险。最近他做菜时总会往菜里放白色的粉末，我知道那不是盐或调料，一定是毒药。因为我曾经把那白色的粉末拿去喂狗，狗都不吃。单位里的人都太可怕了，当面一套，背地里一套，每个人都有好多心眼，心思阴沉，整天想着怎么害我。有同事还好心的帮我做报表，我猜啊，他一定是故意做错报表，好让老板有理由开除我。茶水间的水绝对不能喝，里面一定是被人下了药，喝了一定会中毒的。谁都不是好人，谁都不能相信，我要时刻提防着这些坏人。退休以后，我就一直过着独居的生活。这几年呢，身体越来越不好，总觉得子女要抢夺我的财产，对我的好呢，也是别有用心的。人心呐，太可怕了，我得提防着点儿。我都不敢出门了，一出门就怕被高空坠物砸死。
坐电梯也怕摔下去，过马路也怕出车祸，走夜路怕遇到坏人。最近呢，我害怕吃饭被噎死，只能吃流食。以前呢，觉得外面可怕，现在觉得家里也不安全了。我感觉有外星人在用卫星监视我。这些令人匪夷所思的思维令人啧舌，初听之下难免会认为夸大其词，让人难以置信。但这的确是困扰这些人正常生活的症结点，他们的行为就是典型的被迫害妄想症。被迫害妄想症是一种精神疾病，是妄想症的一种。患者会表现为焦虑、抑郁、失眠，他们同样也存在一些性格缺陷，比如敏感、多疑、自大、主观性强、充满幻想。被迫害妄想症简单来说呢，就是一种由害怕和恐惧引起的心理负担，他们的思维模式出现了问题，总认为有人会迫害自己，严重者会影响正常的工作和生活。美国精神病学家库帕斯博士认为，一个人独自生活的时间过长，由于环境封闭，社会交往减少，容易压抑自己的情绪，形成焦虑，自信心和自尊心也会逐渐的丧失。那么，患有被迫害妄想症的可能性就会增加。人类需要群居生活，需要正常的人际交往和社会需求。在一个正常的生活环境下，一个人的情绪水平会维持在一个正常的系数下，压力和焦虑、恐惧等不安情绪会通过人际交流得到缓解和释放。那如果周围没有任何人去交际，思维和意识一直处在紧张和迫害的状态，那么就会加深恐惧心理，最终形成妄想症。这就是为什么越来越多的独居老人会患上抑郁症和被迫害妄想症的重要原因。他们恐惧死亡，更恐惧死了没人知道。被迫害妄想症形成的原因，除去生活环境因素，还与童年时受到的刺激有关，也就是所谓的童年阴影。孩子在童年时期缺乏关爱，精神上受过强烈的刺激，家长在孩子产生阴影后没有及时开导，这种心理上的伤痕会一直伴随孩子长大，等更大的压力出现时，被迫害妄想症也会随之而来，成愈演愈烈之势。朋友王娟就患有轻度被迫害妄想症，追溯她的童年，我们发现她在小时候受过一次伤害。王娟7岁时的大年夜，表哥表姐约好了看鬼片，王娟最小，总被欺负。这一次在看鬼片时，几个孩子偷偷离开，将她反锁在昏暗的房间里。等王娟被电视里的恐怖声音吓到，才发现周围一个人都没有。她拼命地推门，却怎么也推不开。她感觉电视机里的人要爬出来了，阴森的声音就响在耳边。小孩子的一场恶作剧给王娟的心理造成了难以挽回的伤害。从那以后，她不敢一个人走夜路，也不敢一个人睡觉，睡觉时都要开着一盏灯，睡着了就会做噩梦。长大以后，这种情况好转了一些，但在经历过一次恋爱失败后，王娟开始有些抑郁，变得不爱说话，也不合群儿。到了晚上，她就感到恐惧，总觉得家里有人。她只有把菜刀放在床头柜上，才感觉好一些。王娟的这种行为就是被迫害妄想症的典型表现。她的恐惧和妄想来自童年时期的阴影，怕鬼，怕黑，妄想有人会来害她。其实，按照库帕斯博士的观点来看，每个人从出生开始就会有一种不安全感，也就是被迫害妄想症。所以呢，人们经常会认为周围不安全。面对这些恐惧，我们需要克服它，解决它，寻求心理上的安全感。治疗被迫害妄想症，提高心理安全系数，首先呢，要配合心理医生，同时呢，也可以遵照医嘱进行药物治疗，缓和过度紧张的心理。
除去物理和药物治疗方法，最主要的是人文关怀。患者家属需要花费时间和精力去陪伴患者，宽慰患者的心理压力，减轻他的恐惧和焦虑，再找出患者害怕的根源，有针对性的一一突破。还可以转移患者的注意力，将他恐惧的重心从关注转移到别处。比如呢，去旅行，给心灵和身体一次放松，去认真的做一顿饭，在一餐一饭中看到生活的意义。去做公益活动，关心孤寡老人，陪他们聊天。总之呢，要用充实和忙碌挤走患者的害怕和妄想，减轻他们的心理负担和压力，给未来一个轻松的心理环境。孤独可以引发所有的负面情绪，比如焦虑、抑郁、妄想、恐惧等。独居与孤独相伴，一个人长时间不说话，情绪低落，精神上不愉快，那么各种病痛就会蜂拥而至。想要治疗精神上的病魔，减少痛苦，走出情绪的低谷，就需要不断地强化心理承受能力。心若死水，固不自封，那么低沉和悲伤就会涌上心头。心若自由、坚强、充满活力，那么孤独、不安、恐惧就会远离。努力生活吧，未来的每一天都是充满阳光的。日出之后，一切都将重新开始，心灵也将重启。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8篇，职场中的怪人，第1部分，幽闭空间恐惧症。上班时分，电梯正在运行，里面载着穿着得体的职场精英。突然电梯晃了一下，出现故障，一动也不能动，门也打不开，电灯闪了几下没了光亮，仿佛整个世界都沉浸在黑暗里。这时响起了一声尖叫，有人开了手机照明，光线投射到那个人的脸上，只见他脸色惨白，手脚发抖，浑身冒汗，肌肉抽动，抖了几下之后就昏厥了。他是高威。众人都很奇怪，高威是公司里最强壮的男人，很有探险精神，还喜欢玩冲浪。这样一个魁梧高大的男人，竟然会在电梯里被吓晕。高威被送到医院后，医生发现他是因为心悸而出现昏厥状态，然后被确诊为幽闭空间恐惧症。幽闭空间恐惧症是一种心理疾病，就是针对封闭的空间会出现恐惧心理，从而导致心悸、出冷汗、手足发抖、肌肉抽动，甚至出现昏厥。一般来说，人在封闭的空间里，比如飞机、汽车、电梯、紧闭的衣帽间等地方，会出现恐惧心理，这也是恐惧症的一种。你经常做噩梦吗？梦到自己深陷在死亡的边缘，不是躺在棺材里，就是在墓园游荡。生活中，无论发生什么事，要面临什么问题，你总是焦虑不安。过马路战战兢兢，就怕哪个方向飞出来一辆酒驾汽车。走在大街上疑神疑鬼，生怕哪个路人会拿把刀跑出来。恐惧一些匪夷所思的东西，怕坐电梯，从不坐飞机或者摩天轮，怕虫子，怕手机响。你一直把这些问题看作是性格怪异而自怨自艾，觉得自己是个怪人，但从不把这些问题归咎于童年经历的创伤。其实呢，这些都是童年时期留下的阴影，不及时治疗，怕是一辈子都摆脱不了。生活中的这些小恐惧如影随形，跟着你一路长大，变强变壮。比如高威，他在职场中的高大形象只是一个空壳子，内心深处则藏着一个小孩子，那是最柔软的存在。如果可以，就要撕开坚硬的外壳，将受伤的孩子抱出来，细心照顾，治愈童年带来的创伤和痛苦，
由此打破自身的焦虑和恐惧。高薇呢，出生在一个小康家庭，父母都是老师，对她的要求很严格。她自小就生活在一个充满规矩和约束的家庭环境里。从上小学起，父母就督促高薇认真学习，她一旦犯了错误就会受到惩罚。小孩子总有顽皮的时候，有一次高薇抄作业被发现，她爸爸就在学校门口狠狠地批评她，好不给她面子。周围其他同学和家长都纷纷对高薇侧目，高薇觉得自己被所有人看细，很伤自尊。回家后，高薇又被严厉的妈妈罚站。小高薇只身一人待在漆黑且狭窄的衣帽间里，害怕和恐惧不断的袭来，给她幼小的心灵带来了创伤。高薇真的受伤了，可是没人理会。晚上，小高薇缩在被子里，不敢闭眼睡觉，困极了，睡过去她就会做噩梦，梦到她一个人站在十字路口，所有人都看着她，对她指指点点。长大后，高薇虽然成为一名职场精英，但内心深处还是残留童年时期的创伤。至今她都不敢只身走夜路，睡觉时需要开一盏灯，家里甚至连衣柜都不敢买，衣服就挂在卧室的衣架上。上班时不到万不得已绝不坐电梯。诸如此类的恐惧和折磨一直伴随着高薇。人是长大了，心却依旧缠着绷带，只要条件成熟，崩溃就一触即发。这就像是携带了定时炸弹，随时都可能爆炸，影响身心的健康发展。因此呢，积极配合治疗很有必要。首先，满贯法。这种方法类似于直接暴露法，就是让患者暴露在恐惧事件或环境面前。直接暴露法是身体应对，而满贯法则是心理应对。心理医生通过与患者沟通交流，充分了解其童年时期受到的创伤，了解了童年阴影的存留时长，从言语上宽慰患者，同时使患者放松身心，接受治疗环境，然后呢，慢慢引导患者进入状态，这类似于情景再现。通过温和的言语模拟患者受伤时的场景，描述现场状况，也可以用敏感词刺激，反复提及患者恐惧的环境或空间细节，并且不让他通过捂耳朵、闭眼睛来躲避恐惧，使其逐渐克服由那些噩梦般的情形给他带来的痛苦，使焦虑和恐惧释放出来。在治疗过程中，患者可能会出现心悸、冒冷汗、哆嗦、手足发抖等状况。当这一切讲完，患者就会发现那些恐惧和焦虑的事情并不存在，他会逐渐地克服这些恐惧，病症的情况也会减轻。其次是系统脱敏法，引导患者循序渐进地接触使其恐惧的事物或环境，由浅入深，由小到大。这种治疗方法也是迄今为止最行之有效的行为疗法，同时也是最安全的。心理医生可以根据具体案例研究诱因，从而制定一套完善的层层递进的治疗方法。高危的治疗就是依靠系统脱敏法，这种方法安全系数高，但治疗周期长，需要非常有耐心地去引导和帮助。心理医生了解高危的情况后，很轻松地告诉他问题不大，治疗方法也很简单，只需要分3步。第一，让患者学会放松，掌握一些放松技巧。比如，患者很随意地靠在座椅或沙发上，全身心地放松，想象自己置身于马尔代夫的沙滩上，然后像瑜伽老师那样，用轻柔的声音指导患者放松头部、眼睛、肩膀、后背、双腿，让整个身体都进入到一种放松的状态。第二，将恐惧等级从小到大排列，这要跟患者细细沟通，确认他从小到大恐惧的空间，由小到大划分恐惧等级。第三，开始进入治疗。
按照患者高危自己排列的恐惧等级开始进行脱敏治疗。首先，将他办公室的门窗关闭，拉上窗帘，只留下窗外自然透进的光。此时屋内有些昏暗，高危有些局促不安，然后再将窗帘拉得严丝合缝，屋内一点光线也没有。在这期间，心理医生坚持跟高危说话，分散他的注意力，并告诉他恐惧的事情不会发生。下班后，心理医生带高危去坐拥挤的地铁，再去走狭长黑暗的走廊。在这个过程中，时刻关注患者的情绪，保证他能够在进行下去的情况下接受治疗，以此类推。最后呢，再去令他发病昏厥的电梯里接受最高等的恐惧治疗。最后呢，是药物治疗，遵照医嘱，按照患者自身的情况服药，定期检查，配合脱敏疗法，最终打败幽闭恐惧症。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8篇，职场中的怪人，第2部分，阴暗的张小姐。工作日第1天清晨，超市采购部门口发生了一场激烈的口角，但战斗的主角只有一个，就是来送货的供应商张小姐。张小姐毫无素质，破口大骂，整张脸都阴沉着，头顶像是有一团乌云，要将所有的怒气都撒出来。只见她高瘦的身体里迸发出超乎想象的力气，将一箱箱洗衣液往地上摔，引起所有人的侧目。瓶子摔破了，与洗衣液一起流出的还有她的自尊和面子。听同事谈起，张小姐并不是第一次撒泼，她稍有不顺心就会狂躁。上一次她将纸尿裤往地上踹，现身说法将泼妇这一个词演绎得淋漓尽致。张小姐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尤其是愤怒情绪会在一瞬间爆发出来，发泄时不管后果。她的情绪很亢奋，说话较多，极其易怒，吵架时有假想敌，严重时会出现幻觉。张小姐的心理阴暗，紧张多疑，情绪失控主要表现在大喜大怒上，这是躁狂症患者的主要症状，需要细心调节，以免发展为深度躁狂。人在经历大喜大悲后容易情绪高涨，心理承受能力不强，就会影响健康发育，造成情绪波动，影响心情。躁狂症患者常常会忽略周围人的感受，情绪激动时会产生刺激心理，要全部发泄出来才会平息火气。亚里士多德认为，每一个人都会生气，这没有什么好说的。真正难能可贵的是，要在适当的时间、地点，以适当的方式对适当的人生气。七情六欲皆有之，怒也是其中，但凡事都要掌握好度，坚持适度原则，修炼自己的境界。张小姐的躁狂症使她的家人饱受摧残，要不定期地忍受她疯狂的怒气，严重时还要面对她的歇斯底里。这种病症很危险，没有一个人会无条件地忍受他人的怒火，而且一个人在暴怒情况下说的话会非常的伤人。这些话就像是钉子，会钉在亲人的心底，给周围的人带去负面的情绪。如果家中有孩子，这种怒火还会延续，传递给下一代。要知道，在儿童时期，孩子的心理成长需要依靠父母，孩子的模仿能力很强，会自然地向父母学习如何表达情绪。家暴很可能会一代传一代，比如父亲家暴，孩子耳濡目染，长大后也会对亲人使用暴力。假如父亲温文尔雅，做事很有分寸，说话轻声细语，那么孩子也会变得斯文有礼，温和地看待周围的人和事儿。生命呢，向来很奇妙，可以传承，也可以复制粘贴。孩子就是一面镜子，反映出的是父母的涵养与智慧。
追溯历史，了解过往，我们认真来解读一下张小姐的童年生活。张小姐生活在单亲家庭，从小与母亲相依为命。小时候的生活环境让她敏感多疑，缺乏安全感。单亲家庭的生活压力很大，母亲挣钱不多，单位的事儿还多，同事间勾心斗角，遇到不顺心的事情，她就非常的消极，认为周围的人都对她有敌意，他们靠近她都是别有目的的。渐渐的，母亲的这种做事风格和行为习惯就影响到了张小姐，导致张小姐对外界、对陌生人存在负面情绪，给自己戴上有色眼镜，对身边的人妄自揣测，稍有不慎就朝坏的方面想。世界是多姿多彩的，一般来说，我们看到的世界是什么样子，是什么颜色，我们的心就是相对应的形态和颜色。眼中的风景是美丽的，人群是和美的，心境自然是温和的、善良的。眼前的一切是乌云密布、暗淡无光，遇到的人也都是别有用心、心机叵测，那么这个人的内心也是彷徨不安，充满负能量。张小姐从小学到的都是勾心斗角、阴暗、揣测，父母给她带来的不是快乐和包容，而是冰冷和猜测，经常将怒火和暴力传递给她。那她长大以后也是心态不佳，不会管控自己的情绪，生气时只会大吵大闹地发泄情绪，不会适时地压制自己的怒火，久而久之呢，就形成了躁狂症。据张小姐的助理说，她几乎每隔一日就会发泄一次怒火，怒火满格时可谓是六亲不认，谁的情面都不顾。为了压制怒火，张小姐还专门去看了心理医生，医生给她开了一堆的西药，她定时服用后情况并没有好转，在工作时反而更加严重了，已经达到了难以抑制的境地。正如文章开头所提的狂躁事件，起因仅仅是因为超市采购部没有及时将存放货品的地方预留出来，他不听解释，一味沉浸在自己的假想中，不留地方就等于看不起他，侮辱他的人格和尊严，没准还偷着骂他懦弱好欺负呢。就这样一连串的假想，分分钟可以开战，用暴力解决，用怒骂高呼他是不好惹的，谁都别想欺负他。幻想、假想、敏感多疑，认为人性本坏，解决问题全靠暴力，靠发泄怒火。张小姐发泄怒火的心路历程匪夷所思，她能将一件很小的事情联想到黑暗的低谷去，也算是一个想象力丰富的人。她抵抗负面情绪的能力几乎为零，情绪黑洞蚕食着她的意志和健康，久而久之就形成了躁狂症，要依靠药物去压制怒火。这与她小时候遭受的痛苦有关，也与她自身的性格有关。张小姐目前的状态很不好，如果任其发展，最终只是伤人伤己。治疗躁狂症，改善阴郁性格，首先呢，要了解病症对自己的伤害，在主观上有一个意识，主动的去解决方案，发挥自身的能动性和力量去跟病症抗衡做斗争。其次，一定要借助心理医生的帮助和治疗，遵照医嘱服用治疗躁狂症的药物，自我疏解和开导，解开心结，找到暴躁的根源，与自己的心魔和解。最后呢，要学会控制情绪，远离压力源。压力过大会让人产生负面情绪，如何去克制情绪，不做负面情绪的奴隶，这是一门很深的课程，需要日积月累，慢慢的去修炼。适时的转移视线，远离压力的容器，对自己呢也是一种解脱。向日葵一生都向阳而生，与其做阴暗角落里的一根杂草，不如学着做向日葵，追寻着阳光的方向，那是新的一天开始的地方。阴暗还是阳光，有时啊，只在一念之间。大家好，我是木冉冉，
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8篇，职场中的怪人，第3部分，强迫症患者。最近单位里出现了一个奇怪的人，一度被誉为本年度最佳谈资，成为职员茶余饭后必谈的话题。我们亲切地称她为话题女王。话题女王首先引起大家注意的是穿着，不管天气如何，她全身上下可以露出的任何地方都会被包裹上，包括头发和10根手指。到了室内也戴墨镜和口罩。她对人十分防备，绝不允许任何人距离她小于1米，好似除她之外都是病原体一般。引人注目的行为还有超市购物后付款的顺序必须按照她的要求进行，以颜色、大小和形状区分。一旦收银员将顺序打乱，那么他会要求重新结算一次，并且每结完一次，他都需要用纸巾反复擦拭才放进购物袋。曾经有一次，这位话题女王只选了不到10款商品，却花了1个半小时付款。当时她手上戴的橡胶手套不小心被商品划破，手指沾到了空气，她竟然去洗手间洗了10次手。据了解呢，这位话题女王的生活压力很大，产后过度肥胖时就开始有了一种意识，认为自己很脏，那些肥肉都是脏的来源。在疯狂减肥后，她的行为开始异常，反复洗澡，一定要洗够1个小时，将身体戳红为止，每天3次，到点就洗。这种行为发生时虽然会很难受，感到不舒服，但是如果不去洗，那么就会焦虑不安、彷徨失措，甚至抓狂。话题女王的这种情况属于强迫症，而强迫症属于焦虑症的一种。患者会连续2周以上出现强迫某种行为或思维的情况。强迫症通常是主观意识造成的，是患者本身在强迫自己做一些行为，或者完成一系列思维，一直重复到一定的次数才能达到某种心理平衡。网上有一则消息，说英国有一名年轻女性患有复发性强迫症，严重时每天要洗72次头和200次手，是超级严重的强迫症患者，已经影响了正常的生活。世界卫生组织做过一项调研，结果显示，强迫症已经成为给青少年造成生活和心理负担最严重的20种疾病之一。而另一项调研显示，强迫症之所以会愈演愈烈，最后导致影响生活质量，是因为人们在患者初犯强迫症时的忽视，对强迫症的认识不足，对强迫症行为重视度不够。上面提到的英国女郎，就是在强迫症行为刚出现时没有受到重视，没有将这种行为放在心上。久而久之，随着压力的增大，焦虑和不安感十足，洗手频率不断增大，最后严重影响到正常生活，打乱了生活秩序。强迫症还有复发的可能。还是这位英国女郎，她在小时候就已经有了强迫行为。那时候不是洗头和洗手，而是频繁地关家里的8扇窗户。她的思维中有这样一种意识，每一扇窗户都要关上，从1数到8，每一扇都不能少，每一扇窗户都要检查完毕才会离开。她在意识中不断地给自己灌输这样的思维，只有频繁地从那扇门走出去，来回进出，爸妈才能够平安。最后，童年时期的强迫行为被他的亲人重视起来，带他去看心理医生。心理医生正确引导他从怪圈思维中走出去，他终于回到了正常状态。但随着生活和工作上的压力增大，在某一触点，他又爆发了强迫症。强迫症呢，其实距离我们很近。试想一下，出远门前，你反复检查煤气是否关掉，房门是否锁好吗？你试过将超市里的某商品的所有标签都朝一个方向吗？
你睡觉前一定要去一次厕所，不管有多困难都要去一次吗？看到地上有地砖，必须按照一定的规律走，不能踩线。爬楼梯一定要先迈左脚，如果迈错了还要重新走。这些匪夷所思的行为和动作都是强迫症的表现。如果正确对待，改掉强迫或被强迫的行为，那么就可以预防其加重。那么怎样才能帮助强迫症患者摆脱困境呢？首先呢，就是将强迫行为的幼苗扼杀在摇篮里。在发现有强迫症行为的初期，就帮助他们走出来，要耐心地开导，用陪伴和支持鼓励患者，看淡强迫行为。不要戴有色眼镜去看待强迫症患者，要理解强迫行为的发生，了解根源，倾听患者内心的感受和无助，帮助患者重新认识自己。患者需要充分认识自己，学会正确看待强迫行为，要培养正确的思维方式，不钻牛角尖进入思维的怪循环，克制强迫行为的发生。这里需要重点说明，心理塑造最重要，要让患者相信自己可以治愈，可以抵抗强迫行为，增强患者的免疫力和自信心，有一颗强大的内心。其次呢，可以借助物理疗法治疗，在强迫症患者实施某种行为时强行打断，如抚摸、拉开等，让患者停下来，然后开解他，告诉他停止这项行为并不会发生他想象中可怕的事情，不会有坏结果。有些强迫症患者走路时不踩线，因为在他们的意识里，只要踩到线，那些线就会变成锋利无比的刀，会砍伤自己的身体。这时候可以带着患者外出，在走路过程中不经意地让患者踩到地砖线，并且控制住患者的身体，平息他紧张的情绪，并且要让他知道这条线对身体没有伤害。最后呢，家人的关心和陪伴，细心的疏导最重要。正如那位每天洗72次头和200次手的英国女郎，她的强迫症就是在她先生的帮助下慢慢好转的。她先生用爱和温暖帮助她，尊重她的行为，让她重新获得自信和自尊。渐渐的，强迫行为的发生频次在不断的降低。现在她的压力和焦虑感缓解了很多，生活已经恢复了正常。我们需要了解强迫症发病的原因，除了遗传和精神因素我们不能改变，性格和社会因素是可以预防的。在童年时期，父母就应该做出正确引导，给孩子一个温暖舒适的家庭环境。父慈母爱的良好氛围能塑造孩子坚强和阳光的性格。预防强迫行为，不让焦虑找上门，就不能给孩子施加过多的压力，要培养孩子正确处理问题的能力，学会自我开导，更深刻地认识自己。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8篇，职场中的怪人。第4部分，戴着面具的人。在中国传统戏曲中，为了增强舞台效果，演员需要在脸上画出脸谱来完成艺术表演。脸谱中不同的颜色代表着人物相应的性格特点，比如红色代表正直、忠诚和勇敢，黑色代表刚正不阿、是非分明，白色代表阴险狡诈，绿色则表现人物性格暴躁易怒。脸谱需要将图形直接画在人的脸上，与脸谱不同，面具则是画在别的器物上再戴在脸上。比如有些少数民族举行仪式时就会戴上一张面具，再如兰陵王因为长相秀美，出征打仗为了增强气势，就会戴上一张英勇无比的面具。面具是一个反映内心世界的表象，可以遮挡、隐藏，
也可以将人们想要暴露出来的性格特征表现出来。有些面具是有实体的，而有些则是虚幻的，与脸融合在一起。正如心理学上的一个名词，人格面具。单从字面上看，可能晦涩难懂。现在呢，就让我们来看一个实例。川剧中有一个绝活叫变脸，可以在不经意间快速变换脸上的脸谱，速度之快让人拍案叫绝。而在职场中也存在这项绝技。比如面对不同的人，会有不同的面具来弥补性格中的某些不足，然后加以培养，时刻提醒自己要朝着更好的方向发展和进步。某商业集团的高管苏宁就是这样一个人。他在职场上可谓是叱咤风云的人物，在业界享有盛名，被人称赞。苏宁儒雅绅士，对内谦和有礼，可以在云淡风轻中快速高效地解决内部管理问题。他永远是淡定从容的样子，主张构建融洽的团队精神，增强凝聚力。对外商务谈判时，苏宁则头脑灵活，雷厉风行。他可以不卑不亢地促成合作，也深谙拒绝之道。面对对方的无理要求，他会坚持底线，表现出应有的果断之心。而在生活中，苏宁在孩子面前又变成一个爱心满满的爸爸，陪伴孩子一起学习和成长，对家人温柔体贴。人们在职场中和生活中都会有不同的面具，它可以保护自己，激励和提醒自己要不断朝着存在不足和缺陷的方向修补，不断完善自己的性格，增强人格魅力。苏宁在这方面表现得非常出色，他可以带着团队一起度过艰难，走向成功，也可以关心和陪伴家人，给他们提供温暖的避风港，将各种面具刻画得很完美。其实呢，这里所提到的面具就是人格面具。瑞士心理学家荣格曾经提出过人格面具理论，也被称为从众求同原型。简单来说呢，就是尊崇社会大众的喜爱，为了得到他们的认可，从而改变和塑造自己的性格，提升交际能力，来更好地为社会交往服务，得到社会大众的尊重和认可。当然了，凡事都要以辩证思维来看待，对于人格面具也是一样的，要辩证地去思考。人格面具具有积极作用，可以激励和督促人们朝着积极的方向努力，弥补性格的缺陷和不足，代表一种正能量。而人格面具也有不利于发展，甚至是有害的方面。如果一个人过分沉浸在成功的喜悦中，从而迷失了自己，过度地眷恋自己扮演的角色，认为戴上面具之后才是本我的状态，就会排斥原来的样子，表里不一，产生巨大的差距。渐渐的，他就会成为人格面具的奴隶，没有自主权，时间久了就会产生心理障碍，不利于心理健康。英国心理学大师温尼科特曾经提出真我与假我理论，认为真我符合内心的想法和需求，与个人的性格融合在一起，而假我正相反，与自己的本心相悖。如果一个人一直处于假我的状态，那么他未来的发展前景堪忧。人格面具所表现出的特征不真实，与本心不同，甚至属于排斥关系，那么就会出现假我的状态。我们在面对复杂多变的现实社会时，势必会用不同的人格面具去处理纷繁复杂的问题。如果没有将人格面具应用得得心应手，那么很有可能会被面具控制。用一句通俗的话来说，就是表里不一。这样下去，时间久了，压抑感和负面情绪就会找来。范勇也是一家公司的高管，他渴望成为业界的标杆人物，所以一直严格要求自己，但他的人格面具最终还是朝着情绪黑洞发展了。童年时，范勇的学习成绩很差，差到每次都被老师批评，然后叫家长。小年纪，因为学习压力，把范勇搞得情绪很低落，
一直在焦虑和不安的环境下长大的。进入社会工作后，范勇对自己非常苛刻，模仿和学习成功人士，给自己戴上一张张面具。但在光鲜亮丽的背后，他隐藏着一颗脆弱的心，夜深人静时常常会处在崩溃的边缘。因为面具戴久了，与自己的内心没有融合，甚至出现了排斥心理，这给他的生活和工作造成了严重的影响。范勇的人格面具与真我是相悖的。积极的人格面具可以给人带来正确的方向，但是范勇没有关注心理健康，没能将童年时期的阴影调节好，情绪波动太大，很容易受到人格面具的影响而出现心理问题，从而影响他的人际交往。人格面具的作用一般会两极分化，我们要将其引导到积极的方向，对自身的性格和能力有着充分的认知，针对自身的缺陷有准备的克服，提升自信心，将人格面具展现的与本心融合在一起，朝着正能量的方向发展，塑造更好的自己。在职场中，我们要有三头六臂，才能更有劲头和力量去展现自己。熟练掌握人格面具的正能量，有利于职场发展，能修饰和填补内心的不足，并不断的融合，在竞争中脱颖而出。充满正能量和希望的人格面具会引导人们更努力地改变自己，以积极乐观的心态面对职场中的挑战和困难，在坎坷中砥砺前行，在奋斗中找到真我，一直在努力，从未停歇过。这就是人格面具中的正能量，会支撑人们穿过黑暗和荆棘，走到更远的地方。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9篇，自卑是谁带来的？第一部分，一粒尘埃。自卑这个词听起来有些阴沉，很容易与消极挂钩，是一种油然而生的无力感。自信的缺失很容易使人产生自卑心理。有人因为能力不足而自卑，有人因为外貌丑陋而自卑，有人陷入困境倍感无力而自卑，有人不断尝试但一直失败而自卑。自卑的原因千奇百怪，但根源却大同小异。著名作家海伦·凯勒小时候曾经因为疾病失聪失明而自卑，身体的残疾给他带来了负面情绪，自信心全无。但在他克服了自卑心理后，世人都看到了他的成就。其实呢，自卑感存在于每个人身上，或多或少影响着他的情绪。只有挖掘出自卑的根源，认真了解，才能克服自卑心理，给自己一副健康的身体和美好的未来。心理学上说，自卑是一种主观性较强的情绪，是主观上的自我评定。这个评定多半是轻视和否定，让人产生强烈的自卑感。心理学家阿德勒认为，自卑是普遍存在的，从出生开始，由于身体弱小、心智不成熟，都会有自卑感。对外界的无力感，儿童在生活上需要依靠成年人，会体会到彼此力量的悬殊。这种差异性决定了儿童也会产生自卑心理。简单来说呢，自卑这个标签是自封的，不是别人给贴上的。换言之，如果一个人的心没有接受这个标签，任何人都不会轻易用自卑去形容他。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想要拥有怎样的人生，都是自己可以决定的。可是有些人还是会产生自卑的心理，那自卑感又是从何而来的呢？第一，是原生家庭的影响。儿童时期的自信心严重不足，习惯性的被打击，没有一颗强大的内心，不懂得如何将自卑转化为动力。有些家长喜欢在人多的时候教训孩子，学习成绩不好被骂笨死了，不愿意上台表演，
被骂太内向；走在路上不跟亲戚朋友打招呼，被说没礼貌；玩得正开心时，衣服上沾上泥，被说脏死了。笨蛋、内向、害羞、脏乱、没礼貌，这些标签都是在大庭广众之下被授予的，仿佛在热闹的集市，所有人都在等着看笑话。孩子幼小的心被暴露在冷嘲热讽中。毫无疑问，这种做法会打击孩子的自信，磨平孩子的自尊，破坏孩子的心情，影响孩子的身心健康。自信心和自尊心需要细心维护，在孩子的成长中不断的强化。如果在儿童时期没有练就强大的内心，没有勇气面对现实，缺乏自信，匮乏自尊，那么无疑会给未来埋下一颗定时炸弹。一旦被现实打击，悲观情绪就会占据心灵，那么自卑感定然会再度出现。第二，性格缺陷，自卑思维因此产生。人的固有性格和思维是有惯性的，思考问题的习惯也会影响事件的发展方向。如果一个人性格内向、敏感多疑，那么他的人生该是沉重的。遇到难题和困境，有性格缺陷的人往往会往消极的方向思考，一不小心就会走进情绪黑洞，陷在困扰和不安中。时间一长，就会产生负面的心理暗示，自卑心理就会占据上风。同事王姐就是一个性格阴郁的人，凡事都往坏了想，周围除了她全是心机女，总认为别人的帮助是别有用心的。因为性格孤僻怪异，经常在办公室里自怨自艾，身边没有真心朋友，又常常自卑，认为人生没有意义，未来暗淡无光。王姐的自卑就源于自身的性格，思维模式受限，自我否定。想要改变自卑的认知，就必须改善性格，凡事朝着积极乐观的方向想。第三，崇尚完美主义，越完美越自卑。有的人认为完美可以诠释人生的价值，所以呢，一直以完美的姿态面对生活。殊不知这样做是走进了另一个误区。朋友小薇对自己高标准严要求，追求完美，因为从小到大，她妈妈就是以完美来要求她的。考试成绩要稳居第一，课外活动要认真对待，业余时间也要安排充实。一旦有一件事没有按照既定的目标完成，小薇就会受到妈妈的批评教育，久而久之，她就养成了追求完美的习惯。参加工作后，小薇也严格要求自己，几乎达到了强迫症的状态。一旦不完美，自卑感就会出现，这就形成了惯性，越努力越自卑。第四，习得性无助，一直被打击，从未成功过。心理学上有一种概念叫做习得性无助，也就是说习惯性无助。一个人总是被打击，一次又一次地遭受挫折和不幸，难以从失败中走出来。任何一个正常人在经历此种情况时都会感到痛苦，会对自己的能力产生疑问，自卑感就定然会出现。那种对现实的无力感是最痛苦的。自卑感会在一次次打击中越来越强，根深蒂固，藏在思维里，永远转化不了。他们从未成功，只知道失败的绝望。萍姐是一个从未成功过的人，婚姻、家庭、工作全部以失败告终。婚姻关系不好，老公嫌她又壮又胖，家里父母不理解她，孩子对她有看法，不愿意跟她交流。工作上因为人缘差，不被同事肯定。在遭遇一次又一次的失败后，萍姐开始自我否定，认为自己一事无成，自卑情绪就占满了她的全身，一发不可收拾。一个人经常被打击，从未尝过成功的喜悦，自信褪去，就很难再重塑。其实呢，自卑是可以向消极和积极两个方向发展。我们都是宇宙中一粒微小的尘埃，
我们渴望星辰大海，却不得在狭小的空间挣一份养家糊口的工资。自卑心理躲在心底，随时都会准备释放。同样，我们也可以是藏在珠蚌中的沙粒，经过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成长和磨练，终有一日会转变成珍珠。自卑转变成动力后，一直支撑着我们重新面对生活，去追寻更蓝的天、更美的风景。存在即是价值，尘埃也好，珍珠也罢，一切都只是多彩生活中的一页。请相信蜕变的力量，请坚守自己的初心，请给自己一个机会，许未来一个奇迹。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9篇，自卑是谁带来的？第2部分，自信心的缺失。自卑感源于人的本心，是自内而外散发出的消极气息，在心理上表现为自信心缺失以及丧失自尊，负面情绪爆棚，浑浑噩噩没有目标，期期爱爱不敢向前，甚至没有勇气面对现实生活的挑战，消极度日，是一种精神上的无力感。自信与自傲和自负、自大不同，这是一个形容人成功的内在气场，是一个褒义词。心理学上有一个名词叫做自我效能感，这是心理学家班杜拉提出的。所谓自我效能感，是指一个人对自身的能力和水平的自我评定。在现实生活中，自信常常表现为一种人格魅力，可以吸引和带动周围的人，给他们带来正能量，起到引导和榜样的作用。自信可以通过修炼而提升存在感，骨子里透着一种难以泯灭的积极力量，具有强烈的感染力。提升自信心可以分为内外2方面进行。外在方面可以通过一些肢体行为来提升自信心，比如增加当众演讲的机会，练习说话的方式和神态，抬头挺胸向前走，视线端正充满活力。内在方面需要修炼自身的智慧和能力，自信是建立在成功的基础上的。当然，每一个人对成功的定义并不一样，在这里呢，我们可以说完成一个目标就可以定义为成功。在完成目标的过程中，人的自信心也会随之提升。自信心需要内外兼修，也是一个积累的过程。自尊表现为待人接物亲和有礼，尊重自己也尊重他人。在自然界中，万物都有强弱之分，作为抽象的自尊也不例外。如果过分强调自尊，造成膨胀，那么就会使人的虚荣心增强而走入极端。若自尊心受伤，跌入谷底，丧失了自尊，那么就会变得自卑。美国心理学家詹姆斯认为，自尊与成功的关联很深，与一个人的抱负和目标也有关联。一个人成功了，成功的意义对自己的影响越大，就越有自尊感。拥有健康的自信心，给自己设立适当的目标，也可以促进一个人的成长和进步，获得成功的喜悦。如果目标过大，难以实现，又特别期待获得他人的尊重，就会陷入一种困境和怪圈，焦虑和痛苦就会找上门。一旦期望落空，最后以失败告终，就会产生自卑心理。综上所述，自卑与自信和自尊都有紧密的联系。丧失自尊与自尊背离，那么自卑就会占据整个思维，像被一团乌云笼罩着，压抑、无助、消沉。要克服自卑感，就要培养自信心和自尊心，拥有强大的内心，这样才会有能量去与困境抗衡。研究表明，3到12岁是培养孩子自信心、提高情商的黄金年龄，但很多人在童年时期错失了机会。父母的忽视、缺少陪伴、家庭环境因素
都会给孩子的心灵成长造成影响。不过，家长要记住一点，孩子长大后，如果心里已经存在自卑的隐患，可以通过后天调整去强化。在我看来，自信心的提升在任何时候开始都不会晚，只是在消耗精力和难易程度上存在差距而已。从小培养孩子的自信心，让孩子在充满阳光的环境里长大，长大后也需要及时调整心态，监管自己的情绪，保证心理健康问题。中国古代大文豪苏轼文采斐然，所作诗词千古流传，但他仕途坎坷，一生被贬3次，其中一次被贬黄州，凄凉无比。他在黄州所作的《卜算子》中的前2句“缺月挂疏桐，漏断人初静”，就描写了当时他所居住的环境寂静无人，凄清冷僻，借景抒情来表达自己内心的苦闷。苏轼被贬黄州后，心理上遭受巨大打击，所作的诗句就多凄清孤苦。虽然被贬不得志，但他在坎坷中并没有放弃自己的远大理想，心中依然有目标，最后还做出了《赤壁赋》这样的千古诗文，真可谓是豪迈恣意。在这里，苏轼就很好地将悲观消极的情绪转化为动力，对生活仍旧充满希望，自尊心和自信心也没有消失。他设定小目标，在逆境中作诗写文章，最终成为一代文豪。苏轼在坎坷中蜕变，在困苦中坚持，他的自信是发光的，给迷途中的人们指引了前进的方向。单位新入职的员工王涛做事认真，工作也很努力，经常加班，但总是被领导批评做事能力太差。在一次谈判失利后，王涛沉浸在失败的泥潭不能自拔，然后他不禁联想到自己小时候考试不及格被父亲批评的情形。当时周围有很多人都在看着自己，所有人都知道他笨，学习成绩差。历史总是惊人的一致，一旦悲观情绪的苗头出现，自卑心理也会应运而生。好在王涛的身边有一位人生导师，那是他的小学老师。老师关注到王涛情绪的变化，说话声音小，没底气。经过老师的细心疏导，王涛开始总结学习经验，并将错题整理出来，每次考试前都拿出来提醒自己要注意不犯同样的错误。有一次，王涛在沉消一段时间后，克服了自卑心理，开始虚心地向同事请教，整理错误案例，警示自己规避错误，提高办事效率。结果当然是水到渠成，王涛重拾信心，工作成绩斐然，不久后成为组里的销售精英。有人说，自信心一旦缺失，那么今后的人生也将是暗淡无光的。生活中我们会遇到许多艰难险阻，那些打击和挫折会令自己焦虑迷茫，经历过低谷也会认为自己不行，变得自卑了。但是人类又是自然界中最神奇的存在，有着无限的激情和力量。自卑时，那些勇气和决心只是被压制住了，被暂时掩埋了。一旦自信心被重新拾起来，那么未来一定有着无限的可能。自信、自强、自尊、自爱，这才是我们的人生，这才是我们一直坚持的秘诀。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9篇，自卑是谁带来的？第3部分，相信自己值得世间最好的。心理暗示听起来会给人一种玄妙和神奇的感觉，但也存在太多的可能性，可以勾起心底最纯粹的观念和蓬勃的生命力，让人忍不住去探寻其深处的奥妙。这个很玄的概念
它真的存在吗？我们有时会这样反问，但不管你承认与否，它确实存在，且处于一个至关重要的位置。一同入职的2名职工 W 小姐和 Z 小姐都是名校出身，且成绩斐然，被公司分到不同的小组。W 小姐的直属领导脾气火爆，对下属非常严格，批评起来也不给任何人面子，完全不考虑员工的心理承受能力。新入职场的菜鸟犯错误是很正常的。有一次 W 小姐弄错了财务报表的数值，导致整个小组的预算估算错误，领导很生气，狠狠地批评了她，并且说，刚毕业的大学生就是不行，这点小事都能出差错。 W 小姐因此消沉了许久，在接下来的工作中又忙中出错，将与客户签约的预约时间没有安排好。面对接二连三的错误和指责， W 小姐犯错误的几率越来越大。渐渐的，她就沉浸在一种新入职的大学生总出错真没用的魔咒中，做什么错什么，不做也是错。而 Z 小姐的情况开始跟 W 小姐大相径庭，工作起来也犯错，但她的领导用的是怀柔政策。面对 Z 小姐的错误，这位领导没有批评和指责，而是让她将工作重新做一遍，然后仔细地思考如何去规避错误，鼓励她自己解决问题。这位领导经常说的就是，你这样做非常好，不过我觉得你还能做得更好。1年以后， Z 小姐升职做了部门经理，她乐观向上，活泼开朗，在公司是干得风生水起。而 W 小姐被调去了行政部门，依旧做小职员。与刚入职相比，她消沉了起来，话不多，更内向了，仿佛上帝给她关上了门，顺便也关上了窗。通过这个案例，我们了解到，心理暗示对一个人的发展有着巨大的影响。经常被夸奖的职员乐观向上，认真学习，努力摆脱遇到的困境，结果呢，是一次比一次好，变得越来越优秀。而被批评和打击的职员就悲观消极，遇到问题变得惧怕，不敢面对失败，结果呢，就是变得越来越消沉，甚至被公司淘汰。著名学者托马斯曾经说过，头脑中的每一个意念都是身体的一个命令，这种意念会引起或者治愈某些疾病。在这里呢，这种神奇的意念也可以被称为心理暗示，相当于给了心理暗示一个贴合实际的解释。这也是医生和病人家属为什么要瞒着癌症患者的原因。有人患了癌症，医生对家属说他只可以活3个月，为了不让患者多思多虑，随后过一段快乐的时光，家人就选择隐瞒他的病情。结果癌症患者3个月后开心地出院了，1年后再去医院复查，医生发现他的癌细胞竟然在逐渐地消失。这真是医学奇迹。殊不知，这虽然是生命的奇迹，其实是心理暗示可以治愈人的某些疾病。电影《杀生》中的牛结石是一个被村民憎恶的另类，后来村民跟牛医生合谋，不断地给牛结石灌输他得了绝症的意识。原本身体健康的牛结石因为淋雨真的生病了，越来越重，最后感觉自己不行了，一个人拖着棺材离开了村子，躺在棺材里等死。这种感觉真的很难形容。就这样，他被自己的心理暗示杀死了。心理暗示的力量真的很大，会让人产生一种无法抵御的观念。前文提到的 W 小姐，追溯到小时候，母亲就经常给她施压，比如考试成绩不好时就说，哎，你真没用，这么简单的题都能错。母亲不断地给她输出心理暗示，暗示她没用，不能成功。好在 W 小姐的老师经常鼓励她，如果不是老师给她正能量，她也考不上重点大学。但进入职场后，
W 小姐又遇到了跟她母亲做法相同的领导，她才变得越来越消极，被负面情绪碾压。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一书中说道，你想要成为怎样的人，你期待怎样的世界，一切由心决定。积极的心理暗示会给人带来力量的加持，更有勇气去面对现实的挑战。当我们对未来充满信心和决心，积极向上地面对每一件事，那么事情会越来越顺利，未来也会五彩缤纷。这就是心理暗示的力量。心理学上有个很著名的实验，叫做罗森塔尔实验，也叫皮格马利翁效应，说的就是这一点。美国著名心理学家罗森塔尔和雅各布森在一所小学做了一个实验，他们在这所小学每个年级随机挑选了3个班，对这18个班级中的学生做了一个关于未来发展趋势的测验。然后罗森塔尔将一份名单交给校长和老师，他给这份名单上的学生高度评价，大力赞扬，并嘱咐校长和老师保守秘密，不要告诉相关学生。然而这是罗森塔尔故意为之的，因为名单上的学生他是随机挑选的。8个月后，罗森塔尔对名单上的学生进行复试，结果与之前大不一样。名单上出现的学生学习成绩取得了很大的进步，并且性格更加开朗活泼，乐观向上，充满正能量，求知欲上升，对未来充满了信心和希望。显而易见，积极的心理暗示可以帮助我们达到目标，实现理想，遇见更好的自己。现代社会的压力很大，有些人挣扎在压力的漩涡中不能自拔，他们对生活充满了负面情绪，认为世界那么大，自己却无处容身，卑微的仿佛是一粒毫无用处的尘埃。这些忧郁的成年人大多有一个压抑的童年，从小被灌输了消极的思想，自己太笨，考试老是垫底，爸爸没用，房子太小，家里没钱，拆价又涨了。这些词语就是无形的压力和暗示，潜移默化地被渗透到人的思想里，印在脑海中，久而久之就变成了现实。菜越来越贵了，自己越来越没用了。一语成谶，这不是命中注定，而是后天暗示。消极的话语会转化为消极的心理暗示，大脑一旦得到这种暗示，形成意识，那么就会影响到人的思维和行动，继而带动整个人的气场和未来向着消极的大道前进，死不回头。单位有个同事很出名，我们叫他 D 先生。D 先生出名的方式很别致，他是尿毒症患者，起先单位的同事还捐过款，平时对他很包容，处处顾及他的身心健康。但是这位 D 先生却自怨自艾，整天黑着脸，不苟言笑。同事跟他打招呼，他都不愿意搭理，形象点说就是行走的乌云，哀怨的代名词。D 先生不与人交往，整日消沉低落，渐渐的同事也不愿意与他来往，总觉得在他身边就像是整日处在阴雨天里，毫无生机。相反呢，同事都喜欢 Q 先生，他是单位的小太阳，心态非常好，无论遇到什么情况，他都会积极的去面对，乐于助人，所以征服了单位的所有人。试问谁愿意放弃太阳去靠近乌云呢？人生短暂，光阴匆匆流逝，要像仙人掌般坚强，扎哪儿哪儿活，要像向日葵般温暖，向阳而生，追寻幸福。面对挫折和困苦，我们应该用积极的心态去面对，乐观向上，勇往直前。进行积极的自我暗示，相信自己是最优秀的人，并为之付出努力，奋斗一生，你会值得这世间最美好的一切。也许现在的你正处于人生低谷，觉得周身陷入黑暗的境地，也许往后余生都一直低沉。可是人的生命力有着无限的可能，有着巨大的潜力，等到深入挖掘出来，你就会发现原来生活可以这样美好。
我们可以这样暗示自己：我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存在，我可以再坚持一下，我的未来存在巨大的发展潜力，我可以遇见更好的自己，我要微笑着面对生活中的一切，我可以等到每一朵花开，看到生命中最美丽动人的风景。我希望现在的你可以遇见更好的自己，未来可期，你值得这世间的美好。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9篇，自卑是谁带来的？第4部分，怨自己还是走出去？从辩证唯物主义的角度来看，凡事都具有两面性，所以要用辩证的思维看待问题。自卑也是一样，有2个方向的选择。积极的一面就是，自卑可以让人们更好地了解自己所处的位置和能力，从而针对缺点和不足加以修炼，达到一种升华，去遇见未来更好的自己。另一方面，自卑也具有一定的危险性。自卑会分泌一种消极悲观的情绪，将人困在原地打转，就像缩在套子里的人固步自封，沉浸于自己想象的世界中，永远转化不了。这个世界上，有人克服艰难险阻，抵达人生的彼岸，看到彼岸花开，也有人被自卑打败，溃不成军，觉得人生乌云密布，永远停留在低谷。电影《公主日记》中有这样一句台词：未经过你的同意，没人能让你觉得自卑。人生不过区区数十载，整个未来都掌握在自己手里，除了自己，任何人不能打击到自己。不要放弃，相信未来会是多姿多彩的。方茴新入职一家合资企业做出纳，这几天财务部的气氛很紧张，因为最近同事都在传他是走后门进来的，没什么能力，大家对他很有意见。新人入职后难免会做错事，方茴在上交给总经理的财务报表上弄错了一组数据，幸好被总经理助理看了出来，不然公司将会损失一笔钱。这件事一出，财务部的同事对方茴的意见更大了，埋怨他连累了整个部门被扣奖金，大家都对他疏远了很多。渐渐的，方茴被孤立了，大家在背地里说他的坏话，也传到了他的耳朵里。挫败感和失败感油然而生，而且他越发觉得整个公司的人都在对他指指点点，说他能力不够，然后自卑感也就产生了。方茴之所以对自卑情绪很了解，是因为他小时候有过这种感觉，而且长达3年。从小学1年级开始，因为父母工作的原因，方茴经常转校，还没等熟悉新的环境和同学，又被换到另一所学校，他就需要重新融进周围的环境里。在这个过程中，方茴被孤立过，被欺负过，也被人指指点点过。那段时间，他自卑感爆棚，对自己没有一点信心，一度不想上学了。现在他在工作岗位上遇到了同样的事情，他便有了同样的自卑感。财务部的同事本以为方茴会辞职，因为这几天他的状态的确不佳，精神低落，总躲着人。但是1个月后，方茴像是变了一个人，他更努力工作了，不仅态度积极了许多，业务水平也在提升，仿佛比从前更有自信和自尊了。原来啊，方茴的心在沉寂了许久后，一点一点地苏醒了。他认清了自己的不足和缺点，将重心放在了工作上，不去胡思乱想，将自卑转化为动力，最后化茧成蝶。心理学家阿德勒认为，自卑并不是一件坏事，它并不代表懦弱和无能，所以要将自卑转化为动力和能量，去推动自己走向成功，完成某项事业。那么，如何克服自卑，见证蜕变的力量呢？
第一，要重新认识自己，要知道金无足赤，人无完人，每个人心里都会有一些自卑感，要学会巧妙的转化。完美主义者对自己的要求一般很高，一旦现实不能满足需求，没有达到目标，心里呢就会产生失落感和自责感，认为自己不行，悲观失望的情绪就占了主要地位。这个时候自卑心理开始作祟，打击自己的自信心，在一连串的打击下，自卑就生根发芽了。要知道，这个世界上不存在完美的人，每个人都会有缺点，一旦出现自卑心理，就需要重新的审视自己的能力，发现缺点，认知不足，将自卑感转化为动力，完成蜕变，继续积极的工作和生活。第二呢，是转移注意力，将重心放在别处，鼓励自己走出去看看世界，让充实赶走自卑的心理。当自卑心理出现时，不要硬碰硬，正面击退它，要循序渐进，从另一个角度去克服。你将重心放在其他方面，陶冶情操的同时充实自己，学一项技能，比如素描可以锻炼专注力，烹饪可以磨练耐力，看书可以提高修养。总之呢，不要让自己闲下来，有时间自怨自艾。与其抱怨自我否定，不如花时间充电，丰富自己的内涵，学会取悦自己，从而将自卑击退。第三，找出自卑的根源，打开症结所在，这才是克服自卑的重要方法。心理医生可以用催眠法了解患者的生活，追寻自卑心理出现的根源，从源头上解决问题。有些人自卑是因为原生家庭的关注不够，从小有一种被忽视的感觉；有些人是接连数次遭到打击，自尊心受到重创，所以引起自卑；而有些人则是因为性格问题，敏感多疑，习惯性的抱怨生活中的种种。第四，是在独立完成一件事情的过程中不断成长，克服害羞和不安，增强自信心和勇气。自卑的人做任何事都没有自信，他在团队中也是可有可无的存在，因为不敢做决定，就没有独立完成工作的机会。他平时表现平平，稍有不慎被上司骂一顿，就会胆战心惊，然后自我否定，纠结在无能里不能自拔。这个时候呢，不妨培养一下自身的勇气和抉择力，独自一人完成一件事，对这项工作负责到底。整个过程下来，相信你的自信感会出现，再出现类似的问题也不会彷徨失措。最后呢，要自我激励，完成目标可以得到奖励，充分发挥心理暗示的积极作用，相信自己会越来越优秀。积极的心理暗示可以促进一个人的进步和成长。在完成一项工作或做某项事业时，需要进行自我激励，制定奖惩制度，将心理暗示做到极致。未来充满无限的美好，是相信自我，自我激励，还是自怨自艾，悲观失望，一切都是由我们的心决定的。给未来的自己一个支点，用勤奋和智慧创造奇迹，用自信和自尊开启新的生活。可以暂时自卑一下，稍后你要把它转化为动力，然后一飞冲天，改变命运。相信一切都会朝着美好的方向前进，从未停歇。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10篇，摆脱童年阴影。第1部分，我的心真的受伤了，可是没人理我。商场里，一位妈妈领着女儿去卫生间。刚开始，两人交谈的还算不错，妈妈的声音温柔体贴，细声细语地嘱咐女儿小心地滑，小女孩的表现也很乖巧。可和谐的画面还不到1分钟，
卫生间内就传来了这位妈妈暴跳如雷的声音：我不是跟你说了吗？往下蹲一点，你为什么还撅着屁股呢？低一点，不然尿全尿裙子上了，我这刚给你换的衣服。唉，真是气死我了，你出去等我，站在外面别动。这时卫生间内又走进来一个人，只听砰的一声，那人轻呼了一下，这位妈妈开口提醒：哎，撞了人要道歉呢，快跟阿姨说对不起。说这句话时，这位妈妈的语气还算正常，但紧接着她的脾气暴躁起来，气急败坏地对孩子吼道：我不是说不让你乱动吗？为什么要乱动撞到人呢？这时小女孩轻声地说了句：我没撞到人。我永远忘不了这个小女孩当时的眼神，不悲不喜，没有委屈和难过，有的只是与这个年纪不相符的平静。这个小女孩大概6、7岁的样子，瘦瘦的，小小的，穿着一条黑色的蕾丝裙。虽然她表面上平静，但我却看到了压抑在平静背后的无奈和委屈。她真的受伤了，可是没人理她。从这个案例中可以看出，这位妈妈的性格不稳定，情绪波动大，孩子背后的压力由此可见一斑。作为家长，这位妈妈本身是有意识去引导和教育孩子的，也想做一个温柔和善的妈妈。实际上，当孩子上厕所不小心弄脏了裙子，在门外没有听她的话，乖乖等待的时候，积压在心底的怒火便一发不可收拾，在公共场合就爆发了出来。从小女孩的表现看，她妈妈应该不止一次情绪失控，大概她已经习惯了。这是一个很危险的信号。小女孩在这样的家庭环境下成长，渐渐的，她的性格和行为习惯会被妈妈同化。长大后，面对问题，她同样会情绪失控，成为跟她妈妈一样的人。行为心理学研究发现，习惯的形成需要一个过程，21天的重复会形成习惯，90天的重复则会让这种习惯趋于稳定。也就是说，当一个人想要培养好的习惯，那么就要重复去做好的行为。家长在孩子面前起着榜样的作用，家长使用暴力去解决问题，那么孩子也会模仿家长处理问题的方法。很显然，这位妈妈并不知道这种处理问题的方式已经给孩子造成了伤害。生活中存在这样一种状况，父母在不经意间伤害到了孩子，但是他们却没有意识到这会给孩子带来什么样的后果，比如影响孩子的心理健康，给他们带来童年阴影。L 从小在奶奶家长大，奶奶身体不好，很少带她出去见人。结果他性格内向，8、9岁了还不太爱说话，在路上见到熟人也不会主动打招呼。这时候家长就会当众教育 L： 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呢？见到阿姨要打招呼啊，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内向呢？结果 L 越来越不爱说话，以后见到熟人就低着头躲开，久而久之，家长教育他的声音更加难听了。长大以后，L 跟父母提起这件事，父母早就说不记得当初说过这样的话，但对于 L 来说，这可是一个巨大的伤痛。在小小年纪， L 就被家长贴上内向和不懂事的标签，导致他长大以后一直存在自卑和敏感。童年时期 L 很受伤，被家长当众教育时很窘迫，也没有安全感，但家长不知道这会给他带来怎样的伤害，以致这种伤痛一直如影随形。家长或许都没有这样的意识，不经意的话语会影响孩子的一生，给他的心灵造成不可磨灭的伤害。那么该如何减少对孩子的伤害呢？首先，父母需要正确处理自己的情绪，注意孩子的心理变化，积极地进行引导。一位教育工作者说过，孩子的性格和情绪能影射出一个家庭的涵养。孩子就是一面镜子，
父母决定了镜子反射出的真实状态。孩子的安全感都是父母悉心培养的。父母如果在孩子面前吵架，孩子就会产生焦虑、害怕、胆小的心理。他不明白父母吵架的缘由，就会胡思乱想，是不是自己不乖了，他们才会吵架？他们是不是不爱我了？久而久之，这种心理一直存在，孩子就会感到敏感，对生活没有安全感。而父母将负面情绪转移到孩子身上，比如工作上不顺心，孩子犯了小错误，就会让父母抓狂，情绪失控，大骂孩子，这会让孩子感到不安，影响他健康成长。其次，教育孩子要讲究方法，不能一味的强迫。老一辈的人呢，喜欢在过年聚会时强迫孩子表演节目，强迫孩子跟人打招呼。如果结果不如人意，就会当众责骂，不给孩子留半点自尊。事实上呢，有心理学家研究发现，孩子3岁时就可以形成自己的意识，他们的大脑已经能分辨出什么事情是自己想做的，什么事情是自己不想做的。强迫孩子做一些自己不愿意做的事情，会给孩子造成心理压力，影响孩子的心情。凡事都要讲究方式方法，要因人而异，以孩子的角度考虑问题，真正关心孩子的心灵成长。最后，要时刻提醒自己，以快乐的童年为指导方针，给孩子一个充满温暖和爱的家庭环境。有一位育儿专家提出过，丰富孩子的业余生活，带他们去画画、踢球、写字、踏青、看海、做亲子游戏，这样会提高孩子的幸福水平，让孩子更加快乐。父母的感情稳固，孩子的安全感会更强，他们的童年生活也会更快乐。那么他们的精神状态会更富足，心理承受能力和抗压能力也会随之增强。愿为人父母都能给孩子提供一个美好的童年，让心灵快乐和富足成为家风，给孩子留下一段难忘而珍贵的童年回忆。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10篇，摆脱童年阴影，第2部分，关注儿童的情绪。心理学家认为，儿童经历影响深远，关系到儿童的成长。于是，越来越多的学者研究儿童心理学，关注儿童的心理健康，以保证他们能够幸福快乐地长大。我们知道，拥有一个不健康的童年会给孩子造成怎样的伤害和阴影。那么，如何给孩子创造一个舒适的环境，时刻关注孩子的情绪稳定，将成为家长要做的重中之重。越来越多的家长认为，想要养育好一个孩子，堪比古人入蜀地。与父辈相比，现在养育一个孩子的各项成本指数在逐年的攀升，需要人力、物力、财力的投入，还要追加精神投入，兢兢业业地做好一切工作，结果呢，还有可能出人意料。家中有孩子的你，看看下面的情形，应该不会感到陌生吧？拼乐高玩具的宝宝突然嚎啕大哭，怎么哄也哄不好。原本活泼开朗的孩子去幼儿园后变得不爱说话了，第2天怎么也不出门，一听上幼儿园就掉眼泪。幼儿园大班的小朋友突然关注自己的穿着了，如果不给他穿好看的衣服就不出门。孩子情绪低落，晚饭吃得很少，话也变得越来越少。在小区玩耍的孩子突然对同伴拳脚相向，1秒钟变暴力的小孩。已经上小学的孩子不敢一个人睡，怕黑怕影子。这些孩子是怎么了？家长该怎样去教育呢？兴趣、爱好、活泼、充满阳光，这些都是好的情绪。而生气、自卑、焦虑、悲伤，这些都是需要细心疏导的情绪。
当儿童出现类似的情绪时，就需要家长正确引导，细心地处理孩子的情绪问题。表姐家的宝宝冉冉开始上幼儿园了，头一阵还好，1个月后，表姐发现冉冉的情绪不太对。这种异常的情绪首先表现在冉冉的行为上，不爱吃饭，晚上睡觉不老实，常常半夜醒来大哭。此外呢，表姐还发现冉冉特别恋家，不愿意去幼儿园，情绪低落，说话也很少。发现这一系列问题后，表姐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她认为冉冉是上了幼儿园才开始出现低落情绪的，于是她去幼儿园了解情况。冉冉上的是私立幼儿园，因为她入学晚，班里的孩子大多已经有了固定的玩伴。她来到陌生的环境，没有一个熟悉的小朋友，就会缺乏安全感。冉冉刚入园时，正好赶上小朋友们玩捉迷藏，老师想要他更快地融入集体生活，就让小朋友们带他一起玩。但是由于不熟悉，孩子的忘性也大，最后班里的小朋友都忘了冉冉的存在，以致冉冉在储物柜里躲了好久，都没人来找他。这件事对冉冉的打击很大，从那以后他就有些怕黑，不敢一个人睡。现代社会对女性的要求很高，需要扮演母亲的角色，还需要在职场打拼。大多数妈妈没有时间关注宝宝的情绪，相对来说陪伴也很少。试问，假如宝宝在幼儿园或者其他地方受了委屈，幼小的心灵受到了打击，不经过引导，他们是不会说出来的。孩子的心智还不健全，他们不懂发生了什么事。这时候如果不处理好孩子的情绪，任其发展，那么会势必影响泛化，造成条件反射的悲伤或者消极。千里之堤毁于蚁穴，如果不正视孩子的情绪，关注孩子的心理健康，这看似很小很简单的事，就会被孩子无限的放大，继而形成焦虑、恐惧的情绪。不被关注也会让孩子没有安全感，自卑的心理就会如影随形，被深深地藏在心底。表姐很重视孩子情绪，因为她很小就遇到过不被关注的情况，她的心真的受伤了。但是大人都忙于工作，对她的关心和关注少之又少，所以长大后她始终觉得自己的童年是不完整的，是缺乏爱和安全感的。她现在患得患失，对生活充满焦虑，也是因为童年时期得到的关爱不够造成的。因此呢，她特别注重冉冉的成长，细心呵护她的心理健康，给她更多的陪伴和照顾。经过幼儿园事件，表姐开始科学地引导冉冉，让冉冉打开心扉，将这段时间在幼儿园发生的事情理顺。比如她看到了什么，听到了什么，在发生什么事情后感觉心里不舒服。表姐细心引导，逐一解释，用孩子的思维去跟冉冉耐心的沟通和交流。冉冉敞开心扉后，表姐又借着孩子过生日，订了一个大蛋糕去幼儿园，让小朋友一起给她过生日，分享蛋糕和快乐。渐渐的，冉冉融入了幼儿园的小集体，在班里也有了要好的小朋友，人也活泼快乐了许多。诸如此类的情绪变化都需要家长细心呵护，提高关注度，做一个可以辨识孩子不良情绪的全能型家长，及时化解孩子哭闹、焦虑、恐惧、自卑等情绪问题，不让这些负面情绪长时间在孩子的脑海和心里停留。其实情绪在生活中是必然存在的，它没有好坏之分，只是不同的情绪背后代表人的心理诉求不一样。儿童存在的情绪，大人也一定会存在，只是儿童的心智发育还不健全，他们没有经验和方法去管理自己的情绪。这时候就需要家长发挥主观作用，精心呵护孩子的各种小情绪，在生活的一点一滴中教导孩子如何处理负面情绪，给孩子充满信心和爱心的童年生活，让孩子长大后可以遇到一个更好的自己，更有勇气和毅力去面对生活中的坎坷
和磨难。儿童的心理很神奇，陪伴和沟通能更好地走进儿童的心里，这是生命最纯洁和童真的状态。我们带给孩子爱和陪伴的同时，他们也会给我们带来快乐和希望，那是生活最好的体现。我们细心地呵护并见证一个生命的成长，同样他们也会抚平我们心底的创伤。有孩子欢笑的地方就会充满阳光，它可以穿过黑暗，赶走心灵的阴影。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10篇，摆脱童年阴影。第3部分，挣脱噩梦的束缚。梦是一种神游状态，在梦里，一个人好像无所不能，千奇百怪、天马行空的梦境畅游在每个人的脑海中。每个人都有过做梦的经历，忙碌一天后躺在床上，虽然入睡了，但大脑细胞仍旧在活跃，潜意识里人依旧在活动。有时像身临其境，就像整个人进入了另一个时空。我们都听过日有所思，夜有所梦这句话，古代也有庄周梦蝶，南柯一梦的典故。在人类历史的长河中，人们对梦的研究一直都没有停止过。弗洛伊德在梦的解析中提出了潜意识理论，他指出梦是潜意识的产物，人在清醒的意识下还有一个潜在心理活动在运行。还有心理学家认为，梦的存在是在潜意识里进行自我激励和鞭策，以达成某种既定的目标。事实上，我们能够得出这样的结论，梦中的场景能映射出一个人的生活和性格，并与自己的生活状态息息相关。在单位劳累了一天，晚上做梦就会梦到自己继续在单位谈业务。看了一部很火爆刺激的警匪电影，晚上做梦就会梦到自己也被追杀。从小受打击，自尊心受伤害，就会梦到自己被所有人嫌弃，或者光着身子站在人来人往的大街上。梦中的场景有时也映射了一个人内心深处被隐藏起来的童年时期的创伤，在意识最薄弱的时候倾泻而出，那些童年记忆就在梦中影射出来。心理学研究表明，儿童做噩梦的几率大。所谓噩梦，就是充满焦虑、令人恐惧的梦。孩子受到惊吓、看恐怖片、过度兴奋、情绪波动大，都会诱发噩梦。噩梦大多在深夜发生，孩子惊醒后会大哭。这时候，家长需要立即给孩子关爱和安抚，缓解噩梦带给他的恐惧和痛苦，不要给他留下阴影。第二天呢，家长还需要与孩子沟通，帮助孩子正确理解梦境，告诉他梦中的场景都是假的，是虚幻的。此外呢，还可以用转移视线的方法帮助孩子，将他的注意力放在新玩具或者好吃的食物上面。总而言之，不要让噩梦过夜，要及时开导孩子，绝不给任何机会让孩子的思想和心灵停留在对噩梦的恐惧中。儿童时期的心理健康需要家长悉心呵护，不让噩梦和恐惧长时间停留。那么，成年人在经历噩梦后该怎么解决呢？第一，成年人需要关注自己的心理健康状况。当下，成年人来自社会和生活各个方面的压力都很大，继而产生了情绪波动，心里就会不稳定。这时，你要有意识地去稳定自己的情绪，挑破童年阴影的毒瘤，赶走心魔，不让噩梦消磨自己的意志和决心。一个人要正视自己的童年阴影，将童年时期解决不了、难以理解的悲伤和恐惧挖掘出来，配合心理医生将它们释放。这时候，成年人需要发挥主观作用，
有意识和决心去面对原生家庭遗留的问题，摒弃童年阴影，对症下药。第二，关注心理健康的同时，不要忽视身体状况。中医认为，失眠多梦是由于身体内部机能的变化而产生的。人体的气血不足，则会引起阳不守阴，神失其手，所以呢，就会引起多梦。现代人压力大，如果思虑过度，就有可能伤及肺腑，损耗元气和精气，给身体内部造成压力，身思不安，梦就会变多。中医发展年代久远，讲究对症下药，但在服用汤药的基础上，还需要强调人本身的状态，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尽量用轻松的心态去面对现实生活中的种种问题。俗话说，心病还需心药医，世界上最好治疗和最难治疗的病就是心病。心灵上的创伤和阴影并不是一场手术就可以根治的，追溯心病的本源，从根本上战胜它，还需要日积月累的调养。第三，从童年时期开始，认真对待每一种情绪。好妈妈就会带出好孩子。这里需要强调的是，好妈妈在孩子成长过程中的重要性。关注一个人的成长，就要从童年开始。儿时塑造的品格、养成的习惯、心理素质如何，都会影响他长大后的人生。这样，家长就要了解孩子最想要的是什么。在上幼儿园前，孩子需要的是爱和陪伴，是母亲的关怀备至。我们要在那个时期培养孩子的安全感。上学后，孩子需要伙伴和朋友，要学会分享和交流，要收获友情和快乐。这个时期的孩子呢，需要理解和支持，要培养孩子的自信和兴趣，锻炼他的意志和思维。孩子长大后，一旦情绪波动，自卑、敏感、恐惧、悲观，这些情绪就会出现。家长要注意追寻孩子出现负面情绪的源泉，必要的时候可以用孩子的思维解决问题。如果现在的生活不是你想要的，你所追寻的东西遥不可及，你觉得生活是一团乱麻，现在正做着自己不喜欢的事儿，那么不妨问问自己，儿童时期的自己快乐吗？那时的梦想是什么？如果遇到困难，几十年前的自己如何去解决？与过去的自己对话，让童真抚平生活的烦恼和忧虑。要知道，一切经历都有存在的意义。第四，噩梦并不是被赶走的，而是被快乐和幸福替代。心理学认为，治疗心理问题除了要正面解决，积极治疗还需要寻找替代品。我们要寻找生活中的幸福和快乐，积极面对生活的坎坷和困难，用乐观向上的心态解决问题。当生活中充满阳光，正能量占据心灵的上空，那噩梦和负能量也就无处容身了。调节心情，利用空余的时间做些感兴趣或有意义的事，让自己的业余生活丰富多彩。比如周末去郊区画一幅画，或者冲一杯咖啡后开始写文章，或去养老院做义工。赋予生活多彩的颜色，用色彩去填补心灵的空白，身体充实起来，睡眠自然会得到改善。心灵和童年阴影就像牢笼，禁锢着人们的快乐和希望，正像噩梦一样笼罩着。外面的人走不进去，阳光投射不进来，只有主观挣脱噩梦的牢笼，幸福和美好才会到来。愿我们都能摆脱噩梦的困扰，我们值得这世间的美好。为了遇见更好的自己，一切等待和磨难都值得。大家好，我是木冉冉，一个喜欢用声音传递知识的主播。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欢迎大家订阅关注。第10篇，摆脱童年阴影。第4部分，
做一个健康、积极向上的人。刚进混凝土堆砌起来的城市里，生活着形形色色的人，他们将晨曦融进拥挤，夜晚揉入霓虹，朝夕之间的每一秒都在承受着来自各处的压力。压力感存在于每个人身上，它牵系着人的精力和能量，消耗着内心的力量，不容忽视。凡事要讲究度，适度的压力可以转化为动力，而过重则会引起精神状态的失常。生活在急速发展的现代社会，人们或多或少的都会有一些心理问题需要处理，需要靠自己或他人的疏导才能走上正轨。在追求物质生活的同时，也需要去维护和丰富精神世界。70后和80后生活在物资相对匮乏的年代，也可以说是见证了时代发展的一代人。那个时候呢，没有丰富的娱乐休闲活动，童年的回忆也多半是快乐和满足的。但那个时期的父母对孩子的情绪关注度不够，实行放养政策，难免会忽略孩子异常的情绪和状态。相信大家对这样的玩笑话并不陌生。妈妈要给你生个弟弟，有了弟弟啊，爸爸妈妈就不要你了。中国人面对二胎，喜欢用这样的玩笑话去逗孩子。原本以为一笑而过的事情，对于孩子来说就意味着害怕和恐惧，甚至出现焦虑感。在童年时期，孩子并不明白孕育二胎的真正意义，也只会受到外界的影响和感染。听到爸爸妈妈不要自己了这样的话，理所当然记住了字面的意思。那么在孩子的认知中，有了弟弟就等于自己被抛弃了，于是成为噩梦的来源。这样既不利于孩子的健康成长，也会为以后的生活带来阴影，还会削弱手足的感情。再如，你怎么会这么蠢？这么简单的题都不会，你看隔壁的洋洋比你强100倍。还有，行了行了，别做了，干啥都不行，简直就是个废物。家长在愤怒的情况下会大声地说出这些话，更有甚者在大庭广众下肆意地辱骂孩子。后来孩子总做噩梦，不是梦到考试没答完题，就是梦到自己被人指指点点。久而久之，孩子的自信心极度丧失，自卑和焦虑的情绪占据主导，变得越来越内向，不爱说话。心理学家认为，贬低孩子的人格容易使孩子丧失自信，认为自己不被尊重，严重的还会导致自卑和抑郁。事实证明，孩子在成长过程中需要鼓励，鼓励的话和耐心的帮助才是孩子真正需要的。这样，孩子的心理才会健康。在充满阳光的环境中长大，有助于培养孩子积极乐观的性格。20年后，80后也为人父母，这一代人开始关注儿童心理健康，坚持用科学的方法了解孩子的内心，确保孩子在一个充满爱和陪伴的环境下健康成长。但随着时代的发展，科学技术的进步，智能手机、iPad 等电子产品出现了，也正在摧毁孩子的童年生活。现代社会的工作和生活90%以上都要靠电子产品完成，特别是手机的使用率最高。不管在什么时候、任何地点，手机几乎可以与氧气相提并论，占据着主导的地位。孩子在这样的环境下生活，难免会觉得冰冷和漠视，时间久了呢，也会变成问题儿童。那么，想要改变这种现状，就需要家长以身作则，陪伴孩子就要抛弃手机，专注与孩子做游戏，培养亲子关系。杨绛说，最好的教育不是被动受教，而是启发学习的自觉，在不知不觉中受教。好的教育从来都是言传身教，用实际行动去完成教学任务，让孩子感受到榜样的魅力。想要孩子成为怎样的人，那么你就要去成为怎样的人。给孩子树立一个触手可及的榜样，帮助孩子
找到最真实的自我，正确处理生活中可能遇到的问题，控制自己的情绪，改善性格和脾气，给孩子一个健康的生活环境。其实呢，我们的内心深处都住着一个小孩子，那是一个抽象的概念，是过去的自己。曾经的原生家庭，它或许温暖、幸福、充满爱，又有可能是冰冷、消极、充满暴力。但无论怎样，要知道这山高水长的尘世，终究要靠自己一步一步地走过去。穿越岁月的长河，你会发现，那些曾经以为永远过不去的坎坷，都是上帝给自己留下的宝石。抑郁和悲观的情绪一旦出现，我们不要想着马上赶走它，要用快乐和幸福挤走它。与原生家庭和解，父母也是第一次做爸爸妈妈，没有经验和阅历。如果想要幸福，就不能一直纠结于过去。眼睛长在前面，那是叫我们向前看，要好好过日子。如果童年太过痛苦，那就与自己和解。从此刻起，珍视自己的一切，呵护自己的心灵。我们生活在大千世界里，一直在摸索中前行，学习如何与人相处，与生态环境如何共处。上一代人养育了我们，我们又去陪伴下一代人的成长，生生不息。生活的真谛，也许就是在深一脚浅一脚的前行中，舍弃又获得。我们离幸福很近，又一脚踏在悬崖边缘。那些童年时期不好的情绪聚集在心底，跃跃欲试，随时准备冲破牢笼。但我们发誓，那些曾经受的苦和磨难绝不会在孩子身上重演。所以我们学着在陪伴孩子的同时，与过去握手言和，与原生家庭和解。生活的意义或许就在于一代代的传承，永远不会停止。高尔基说过，我相信如果怀着愉快的心情谈起悲伤的事情，悲伤就会烟消云散。与过去和解的过程一定很艰难，可一旦过去了，等待自己的就会是幸福。这是一个过程，充满期待。人生的道路是曲折的，人们带着一颗真心走在路上，一路繁花相伴，还是倾盆暴雨，这是要用心去体会的事情。无论遇到怎样的事情，心都不应该被忧伤包围，被消沉缠绕，被乌云笼罩。要相信快乐的日子终会到来。从此刻起，关心粮食和蔬菜，做一个健康积极向上的人。本书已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